今年世界局势扑朔迷离，一连串令人瞠目结舌的巨变似乎正蓄势待发。这些巨变早在英国灵媒帕克的预言中有所暗示。帕克是来自英国的一位通灵预言家，过去曾神准预测川普当选美国总统、英国脱欧、公众人物逝世以及全球疫情等大事件。他的最新一系列预言更加惊人，中共高层将有人离奇死亡，台海战争一触即发，传统西方军事同盟面临解体，川普可能出现破天荒的第3任期，而伊朗集权政权将被铲除并迎来民主新生。这些看似天方夜谭的预言背后有何根据？让我们一同深入探讨。帕克在最近的直播和访谈中接连抛出上述预言，引发国际关注与讨论。他表示世界正处于巨变前夜，许多隐藏的矛盾将集中爆发，带来前所未有的政治洗牌。帕克的语气笃定，却也带着警示。他所看到的未来虽充满动荡，但长远看或许是朝向更光明的方向演进。我们将按照事件顺序一一讲述这些预言内容，并结合目前迹象加以分析。在开始之前，我们需要强调，以下内容皆属预言范畴，未来走向仍有变数，但帕克的记录和现实苗头值得我们认真对待。第一个震撼预言聚焦在中共最高将领之一的张又侠身上。张又侠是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身居高位，权柄显赫。然而帕克早在去年11月的一次节目中就表示，他感觉到一位级别极高的中共官员将突然从权力舞台消失。帕克当时语焉不详，但强调这人可能是军方或安全部门的大人物，地位相当于政治局常委级别，会被瞬间拉下马，从此人间蒸发。我们当时还无法确认此人是谁，如今种种迹象显示，预言极可能应验在张又侠身上。今年1月中旬，北京政坛传出爆炸性消息，张又侠被突然抓捕调查，官方对此讳莫如深，仅有零星风声传出，但种种蛛丝马迹拼凑起来，情节几如间谍小说般离奇。据传张又侠在18日晚于北京神秘消失，随后被秘密关押审讯，消息尚未获中共公开证实，但各方流言已甚嚣尘上。正如帕克所预言，这位德高望重的将领遭到了突然拉下马的命运，一旦他被拿下，结局会如何呢？帕克清楚指出，他将死得很离奇，官方给出的说法会非常含糊，也就是说，张又侠极可能被秘而不宣地处理掉，官方不会公布真相，只会敷衍一个似是而非的死因。各种关于中南海内部政变暗杀的传闻则会满天飞。回头看，帕克的这段预言与现实发展几乎丝丝入扣。中共官方至今未对张又侠事件有明确交代，舆论场上却议论四起，有人说他因政变落网，有人猜测牵涉军中腐败，甚至泄密美国等等。不管真相如何，张又侠目前处境凶险已是不争事实。帕克担心习近平为防军中出现异动，极可能对张又侠痛下杀手，以绝后患。在中共历次内斗中，保党者不得好死，似乎是反复出现的宿命。无论是当年的国防部长林彪，还是近年的公安高官李东生等，谁试图挽救党的统治，最终往往成了权斗牺牲品。张又侠若真的一心效忠体制，结局却可能是被自己守护的政权所灭口。这正应了帕克所说，对中共邪教心存幻想，试图保党的人都不会有好下场。更耐人寻味的是，帕克在1月28日的直播中直言，围绕张又侠的事件其实就是一场军事政变。他感受到这次未遂的兵变规模惊人，影响深远，本该是震撼世界的大新闻。但奇怪的是，整件事并没有闹得满城风雨，原因何在？帕克点破，习近平刻意压制了消息热度，试图把这场惊天风暴暗中按下去。的确，中共当局对张又侠被抓保持异常低调，既无公开通报，也未引发党内纪律处分公示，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然而暗地里，习近平已经借此对军队高层进行了一次彻底大清洗。帕克指出，习近平趁机除掉了几乎所有他自己提拔起来的上将，那些对习攻打台湾有所掣肘的将领，如今不是入狱就是失势。当这批重量级人物出事后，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帕克认为，下一层级的军方人员也将被大规模清洗。
换言之，解放军高层将面临洗牌，新领导班子将从中生代军官中选出。近期坊间盛传中共中央军委的新班底人选，据说全是清一色的中将，而且大多是外界不熟悉的面孔。帕克佐证了这点，他预见中国即将迎来新的军事高层，而这批新人最危险之处在于，他们比前任更狂热地认同习近平攻打台湾的想法。设想一下，经过此轮高层地震后，那些空降上位的中生代将领们，个个迫切想建功立业，向习近平表忠，恨不得以武力犯台来证明自己。有分析戏称，新军委成员为了争宠，可能削尖脑袋也要打台湾。这听起来匪夷所思，但正是帕克的警告，这批新人全都想青史留名，因而格外危险。那么，习近平为何如此执着于武统台湾？帕克认为，习近平已经陷入虚弱和四面楚歌的境地。张又侠事件显示出有人密谋推翻习，身边叛比 trio 接连不断，他迫切需要巩固权力。对于一个独裁者来说，最简单的办法之一就是对外树立敌人，把国内视线和矛盾统统引向外部。对习近平而言，台湾正是那个现成的敌人，因此转移视线的最佳方案莫过于诉诸民族主义，发动对台湾的军事冒险。帕克揭示的内情发人深省，也许中共内部确实曾有人策划盗袭，但习近平抢先出手清除了异己，现在他要将危机出口转为战争冲动，以此达到攘外安内的目的。随着张又侠倒台，新军委组建完成，帕克的下一个惊人之语是，台海战争可能在2026年爆发。这一预言并非孤证，恰恰得到了多方灵异预言的交叉印证。英、美、泰三国的预言家不约而同提到了类似的时间点和场景，让人不得不正视其中的可能性。早在2025年12月初，帕克就在节目中谈及台海危机将于2026年浮现。他警告，如果擦枪走火导致冲突升级，美国和日本绝不可能袖手旁观，必然会卷入战局。帕克观察到中国大陆近来动静很大，传闻有上千艘舰艇和民船在东海集结，不断环台军演等种种迹象耐人寻味。他据此推测，2027年前后台湾很可能遭遇攻击，因此我们务必密切关注事态发展。值得注意的是，帕克还在去年年底12月30日的节目中特别预言，一场意外事件将触发战争，很可能是军机碰撞或潜艇相撞之类的人为事故。这起意外会瞬间失控，引发一段极其艰难的战争时期，而战场正围绕着台湾展开。他强调，日本届时也会被卷进去。更令人瞠目的是，帕克在这段预言中点到了川普的角色。一旦台海开战，川普将会愤怒回应，摆出超强硬姿态。这句话大有深意，因为照正常时程，2026年的美国总统应是拜登或民主党继任者，但帕克却提到川普发挥作用，暗示届时美国政权可能已经易主。这部分我们稍后详谈。总之，帕克预见的台海战局对中国是场空前灾难，因为战争爆发时，中国国内还将伴随经济崩溃，内外交困双管齐下，中共恐怕吃不消。除了帕克的预警，美国与泰国的两位预言家也不约而同瞄准了2026年春季这一时段。美国灵媒戴博拉在2025年12月29日发布2026年中国局势预测，明确指出中共可能会在5月对台湾和日本开战，这与帕克暗示的时窗几乎吻合。看来2026年5月是一个极具风险的关键月份。另一方面，泰国网络红人预言家普莱也在今年1月6日的最新预测中表示，2026年第一季度1月至3月，某个 C 国将与 T 国爆发战争。他的描述略显隐晦，用字母代称交战国，引发网友各种猜测。有人以为 C 国是柬埔寨， T 国是泰国，但更多分析认为预测所指其实是中国 China 和台湾 Taiwan。 因为普莱补充说，一旦 C 国和 T 国开战，泰国将被迫选边站队，若站错边将遭受严重冲击。这正符合台海战争波及东南亚的情境，而不太像柬泰冲突。三位预言家的说法相互辉映，无论来自西方还是东方的视角，都指向台海在眼前的数月内存在开战可能。当然，
预言毕竟不是现实，一切仍有变数。可是在军事与政治层面，我们已经能看到愈发明显的紧张信号。解放军频繁在台海附近演习，包括实弹射击、封锁态势演练等，引发台湾和国际社会警戒。习近平在中共内部大权独揽后，更不断强调所谓解决台湾问题不能一代一代传下去，流露出想在任期内动手的野心。另一方面，美日也加强戒备，美国持续对台军售，拉拢盟友组建太平洋威慑倡议，日本则修改防卫战略，部署飞弹防御，准备应对台海突发状况。可以说，整个西太平洋的剑拔弩张已经达到冷战结束以来最高点。那如果真的在今年5月左右爆发台海战端，会是怎样的场景？让我们大胆描绘一下。也许一开始是某起偶发冲突，可能是解放军战机在台湾海峡上空与美军侦察机相撞，或是在南海海域中美军舰擦枪走火，一瞬间导火索被点燃，中共乘势宣布对台湾发起所谓特别行动，数以万计的解放军士兵登舰出航，直奔台湾海峡而来。东南沿海的导弹基地齐射飞弹，台北、新北等都会上空拉响刺耳的防空警报。台湾方面临危不乱，空军战机紧急升空拦截，反舰飞弹瞄准蜂拥而至的登陆舰队。随着第一波导弹落下，整个亚洲局势都震动了。美国总统若如帕克所言，是川普第一时间发表全国讲话，谴责中共挑起战争，宣告美军将依据台湾关系法介入防卫。美国航空母舰战斗群迅速赶赴台湾附近海域，日军也启动集体自卫权，派出舰队提供支援。在台湾本岛70多年前韩战爆发时建立的美军顾问团，如今卷土重来，直接协助台军指挥作战。战争进入白热化阶段，解放军试图强行登陆，但在台湾守军和美日联军的多重打击下，伤亡惨重，进展缓慢。一场原本习近平幻想中的速战，拖成了难以脱身的泥淖。我们不难想象，这对中共来说将是场空前灾难，人员和军备的巨大损失且不谈，经济制裁的压力也会同步袭来。帕克强调，中国届时会爆发重大经济问题，所受冲击比任何国家都大。实际上，中国经济下行的趋势早已出现，房地产市场持续低迷，地方债务黑洞难以填补，失业率高企，整体状态犹如冰川缓慢崩塌。战争一来，外资将大规模逃离，中国制造业订单骤减，金融市场动荡，普通百姓面临物资短缺和物价飞涨。当钱袋子空空，人们开始挨饿，社会动荡便在所难免。帕克认为，2026年标志着中共走向衰落的开端，我们会看到内部出现许多裂痕与区域分裂。换句话说，台海战争不仅决定台湾前途，也可能成为中共政权的催命符。中国自古讲究天命，朝代兴衰往往与天灾人祸相连。帕克感觉2026年，中国将有震惊世人的灾难发生，类似高铁出重大事故或三峡大坝出现结构问题的事件。这些天灾人祸若真降临，民间会视为统治正当性丧失的征兆，进一步动摇习近平的地位。由此看来，习近平孤注一掷攻台，很可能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导致自己苦心经营的红色帝国土崩瓦解。这正应了某些中国古老谣谚，蛇始蛇终，暗指中共建政于蛇年，也将亡于蛇年，以及江湖习无后，河山再从头，意指习近平后不再有下一任，中共统治就此终结。一场误判形势的战争或将加速这句地语的实现。当东方硝烟弥漫之时，大洋彼岸的欧洲也可能经历地缘政治板块的震动。帕克的预言之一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北约将逐渐解体。这听起来令人意外，北约作为西方最重要的军事联盟，从冷战到今日一直稳健运行。然而帕克认为，在接下来的巨变中，北约内部的分歧将被放大，终至瓦解成不同阵营。我们可以从多角度理解这一预言。首先，美国战略重心东移可能削弱北约凝聚力。假如美国投入大量军力应对亚洲战事，例如台海冲突或南海局势，势必要减少在欧洲的驻军和关注。欧洲国家会发现失去美国这根定海神针后，自身难以单独对抗安全威胁。尤其俄乌战争余波犹在，
东欧国家如波兰、波罗的海三国仍深感俄罗斯威胁，但西欧一些国家，例如法国、德国，可能更倾向迅速结束冲突，恢复同俄能源和贸易联系。战略理念的不一致将造成北约内部龟裂，东线成员要求更强硬的集体防卫，西线成员却可能厌战求和。其次，美国内政变化也会影响北约的未来。如果帕克关于川普重掌白宫的预测成真，一个强调美国优先的政府很可能对北约采取更苛刻的态度。川普在第一任期时就多次批评北约盟友搭便车，要求欧洲增加军费开支，甚至一度威胁退出北约。如果川普在新任期加倍推行这一立场，美国有可能部分抽离北约义务，甚至重新考虑条约约束。一旦美国松动盟约，北约事实上名存实亡，欧洲各国或将各自寻找出路，有的投入美英主导的新安全框架，比如美英澳 AUKUS 这类联盟扩容，有的导向以法德为首的欧洲独立防务集团，有的甚至可能同俄罗斯签订安全安排，以换取安宁。帕克在2023年底曾预言，欧洲长远将出现东西分裂，一个以德国为中心的东部联盟，一个以法国为中心的西部联盟，以及一个独立的北欧共同体。他提到2024年起大量难民涌入欧洲，各国为此争论不休，右翼势力崛起，多元文化政策被认为失败，尤其法国、德国会爆发更严重的社会动荡，瑞典甚至一度陷入近乎无政府状态。他预见法德等国的街头暴力、恐怖袭击增多，对移民和治安问题的不满将让欧洲政治右转。这种内忧背景下，欧盟终将失去凝聚，北约也难逃分化命运。帕克直言，最终欧盟会解体，分裂成几个区域联盟。想象一下，法国可能联合南欧拉丁国家组成一派，德国则联领中东欧国家另组一派，北欧国家抱团自成一系，昔日横跨大西洋的铁杆联盟将变为几支各自为政的力量。事实上，北约内部的局域近年已出现端倪，例如土耳其身为北约成员，却在中东和俄罗斯问题上经常各行其事，还一度阻挠瑞典加入北约作为谈判筹码。匈牙利等国在对俄制裁、民主价值观上和主流西欧渐行渐远，也被视为北约的问题成员。这些矛盾暂时被对俄团结需要压下，但随着时间推移和利益重新计算，终有可能浮上台面。假如俄乌战争以某种意外方式结束，例如俄罗斯政权突变或乌克兰战局僵持形成停火，北约成员国之间对未来安全架构的分歧将立即凸显。没有了共同的紧迫敌人，联盟很容易陷入内部分裂。帕克的预言将北约解体与全球大洗牌串联起来。当东方的共产政权一个个倒下，西方世界本身也不会风平浪静，而是要经历价值重估和联系重组。或许在旧的北约瓦解后，会诞生新的国际安全架构，比如以志同道合的民主国家为基础，组成覆盖全球的自由国家联盟，取代二战后以地缘为主的北约模式。这在帕克看来未尝不是一件好事。他强调回归传统价值和真正的合作，才能拯救当前混乱的世界。北约的历史使命似乎已接近尾声，下一步如何演变，值得我们拭目以待。在西方政治领域，帕克投下的另一枚震撼弹是，唐纳·川普可能出现第三任期。这对熟悉美国宪法的人而言，无疑是石破天惊的说法。美国总统按规定最多只能连任一次，也就是2届任期，这是写入宪法第22条修正案的铁律。川普已经当过2017到2021年的总统，若他在2024年大选再次胜出，2025至2029将是他的第2任期。所谓第三任期，乍听简直匪夷所思。难道川普打算执政到2033年吗？亦或修改宪法破格延长任期？帕克的预言让人充满疑问。为了解读这个第三任期，我们先看帕克对2024年美国大选的预测。帕克在去年11月明确表示，川普将赢得2024年大选。他甚至细致地描述了川普的竞选搭档，川普会选择一位女性担任副总统候选人，并因此争取到更多女性选民和中间选民的支持。帕克还提到，川普在竞选过程中可能遭遇一次健康下阻，
例如短暂的病痛，但无碍大局，不会影响选情。这些细节性预言颇为引人注目，他们在今年美国初选阶段已部分得到验证。川普目前声势领先，他确实考虑过挑选女性搭档。外界盛传南达科他州州长克里斯蒂诺姆是热门人选之一。如果帕克预言成真，明年1月川普将重返白宫，开启他的第2任期。这意味着2026年执掌美国政府的恰是川普团队。难怪帕克在预言台海战争时提到川普的反应，因为那时川普就在位。那么问题来了，川普回归后为何还会有第3任期之说？原来这里指的并非正常连任，而是以非常规方式延续川普的影响力。有一种惊人的推演在坊间流传，川普可能以副总统转正的方式实现第3次执政。这个剧本是这样的假设：川普顺利做满第2任期，直到2029年，但基于宪法无法再连选连任。然而川普阵营若想延续路线，可以在2028年大选另推一位亲信参选总统，川普自己退居副手。比如假设届时川普支持他的女性副总统参选，自己作为副手一起竞选。如果这对搭档赢得2028年大选，川普就以副总统身份留在政府核心。接着关键一幕发生，新的总统上任不久后，因某种原因，如身体抱恙或主动让位辞职，于是副总统的川普便再次宣誓就任总统。由于他这次并非经选举产生，而是继任完成余下任期，理论上没违反不能3次当选的宪法条款。如此，川普相当于巧妙地踏上了第3个任期。这样的桥段听起来近乎阴谋小说，但美国历史上并非全无先例。富兰克林·罗斯福曾打破惯例4度当选，后来才立法禁止多于2任。而近年的迪克·切尼、卡马拉·哈里斯等副总统都被外界猜测过影子总统的可能性。帕克本人在预言中没有详述实现方式，只是抛出第3任期这个令人玩味的概念。我们可以大胆推测，他感应到川普的政治生命将异乎常规的长寿，也许超出一般总统的任期限制。除了副总统绕道，还有另一种可能，川普提前重掌政权，使得他2025年到2029年这段算作第2任期，随后还有时间竞逐新的任期。例如，如果拜登政府在今年内突然垮台，川普通过非常手段，比如众议院推举或特别选举上台，然后2024年再当选连任，那么他实际掌权的时间段就与通常任期错开，理论上可以再竞选一次。不过这种巨变需要极端条件配合，如拜登和贺锦丽双双无法履职，由众议院议长可能是共和党籍继任总统，再邀请川普任副总统，最后议长辞职让位川普等等。此类情节虽非完全不可能，但现实中操作难度极大。无论如何，帕克预言的重点在于川普和其代表的势力将在未来10年内长期主导美国政治，这与他对世界局势的其他预测是吻合的。毕竟要对抗中共、解体北约、铲除邪恶轴心，需要一个强而有力且决心坚定的美国政府。川普以强硬著称，他若能在今年成功连任第2任期，再透过某种布局延续影响，第3任期将意味着美国政策方向出现长期转折，从前几年的全球主义、绥靖外交路线转向民族主义、对共强硬的路线。我们可以设想一下川普第3任期带来的景象，他有充裕时间去任命更多保守派大法官。帕克预言未来将有2名最高法院大法官下台，或暗示川普有机会提名继任者，重新塑造美国司法体系。他会加速清理政府机构中前朝遗留的官僚势力，落实所谓体制排水。在外交上，美国可能退出或重谈更多国际组织与协定，全力追求自身利益。在对中共和俄罗斯问题上，川普政府将更毫不留情地打击围堵，比如对中共祭出更严厉的制裁和封锁。可以预见，这将是一个充满戏剧性的时代，美国国内外都会因路线巨变而震荡不已。然而支持者认为，唯有如此才能打破旧有格局，彻底瓦解共产集权势力的扩张。帕克似乎也是抱持这种看法，因为他强调回归传统与正统价值才能救世界，
而川普恰恰标榜让美国回归传统。他的长期在位，或许正是为了引领西方回归正道，与东方的新生民主国家遥相呼应。帕克预言的全球巨变名单中，伊朗也是关键一环。他斩钉截铁地表示，伊朗的独裁政权即将垮台。具体来说，伊朗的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这位神棍将被精准铲除，一个民主的新伊朗将成为中东的典范。这一预言在今年年初以来逐渐浮现出真实的影子。2025年年底开始，伊朗国内爆发了自革命以来罕见的大规模抗议浪潮，经济崩坏是直接诱因。伊朗货币里亚尔几乎断崖式贬值1半以上，通货膨胀率飙升，民生物价高涨不下，再加上长期以来电力短缺、水资源匮乏等问题，积重难返。最终，政府宣布计划在2026年3月大幅加税。这根最后的稻草彻底引爆了民怨。最初上街的人们喊着反高物价、反通膨的口号，但没几天就演变成彻底的政治诉求。示威者开始高呼打倒独裁者、伊斯兰共和国去死，甚至公开赞颂已故巴列维国王的儿子里萨·巴列维，喊出巴列维万岁的口号。这意味着越来越多伊朗人向往推翻神权统治，恢复世俗的君主立宪制。巴列维王朝正是70年代被伊斯兰革命推翻的伊朗王室。抗议人潮直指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要他下台。面对全民怒火，哈梅内伊政权祭出了残酷镇压的老套路，安全部队对示威者动用了催泪瓦斯、橡胶子弹，甚至实弹射击。据不完全统计，目前至少已有数十名抗议者丧生，更多人被捕入狱，但示威依然持续，局势如同火山即将喷发。整个伊朗弥漫着一触即发的革命气息。令人震惊的是，帕克早在事件爆发前1个多月就精准预言了这一切。他在去年11月发表的2026年预言中提到，伊朗将发生革命，红色集权的小兄弟国家会接连变天。现在看来，伊朗正朝着预言方向发展。帕克用邪恶轴心形容中共和其盟友伊朗、北韩等国。他说，这些独裁者将排队倒台，开启前所未有的全球政治洗牌。伊朗作为中共在中东的伙伴和俄罗斯的盟友，倘若政权更迭，无疑是对全球共产专制势力的又一沉重打击。那帕克究竟如何描绘伊朗政权的终局？据报道，他特别警告2026年1月15日这个关键日子，暗示那前后会发生决定性事件。事实上，今年1月中旬，伊朗真的出现戏剧性场面。伊朗政权一度宣布关闭领空，与美国和以色列的紧张对峙升级到极点。有传闻说哈梅内伊身体抱恙，甚至谣传他已秘密离国避险。虽然这些消息无法证实，但伊朗当局显然感受到了末日危机。他们不仅镇压国内，还企图挑起对外冲突，转移注意，例如加紧发展核计划，在海湾骚扰商船等。然而帕克等预言家们断言，这次伊朗政权是在劫难逃。预言中最引人注目的细节是美国将精准铲除哈梅内伊这根独裁的毒瘤。试想，如果抗议持续高涨，伊朗政权准备以大屠杀镇压，美国和西方会坐视不理吗？特别是在川普领导下的美国，对集权和恐怖主义一向强硬。2020年，美军曾狙杀伊朗圣城旅指挥官苏莱曼尼，展现惊人的斩首能力。那么这一次，面对伊朗最高统治者，美国可能采取更大胆的行动，一场外科手术式的斩首行动。无人机突然出现在德黑兰上空，一枚精确导引弹药呼啸而至，哈梅内伊和革命卫队高官在总部被炸得灰飞烟灭。或者是以色列摩萨德特工渗透德黑兰，执行代号神棍终结者的任务，将哈梅内伊秘密处决。这些不是天马行空的幻想，而是有其现实基础。以美国和以色列目前的情报军事能力，刺杀伊朗最高领袖并非不可能。一旦哈梅内伊被清除，整个神权统治体系将瞬间失去核心，群龙无首，革命卫队内部可能分裂，有人或倒戈支持民众，有人试图抢班夺权。此时伊朗人民多年受压抑的怒火将全面爆发，德黑兰街头出现欢呼的人海，年轻人挥舞旧王朝的国旗狮子太阳旗，推倒霍梅尼和哈梅内伊的巨幅画像。
冲进埃文监狱释放政治犯，流亡国外的反对派领袖纷纷回国，包括巴列维王储、异议作家和人权活动家。他们将组成临时政府，着手起草新宪法，准备建立一个民主世俗的新伊朗。帕克认为，新伊朗将成为中东民主的典范。这并非夸张，一个拥有8000万人口、年轻而高学历社会的大国，摆脱了神权、集权走向民主，对整个中东的冲击将是革命性的。长期以来，中东饱受独裁和狂热宗教统治困扰。如果伊朗成功转型，等于向世界证明，伊斯兰文化圈同样可以实现民主和自由，专制不再是宿命。这将极大鼓舞邻国如伊拉克、叙利亚、黎巴嫩等国的民众追求变革。同时，新伊朗若能与西方友好合作，凭借其丰富石油天然气资源，将迅速发展经济，造福人民，也让中东地区的发展重心转向和平建设。值得注意的是，帕克的预言还暗示伊朗变天和中共垮台有某种联动效应。他曾提及中共往非洲、中东输出大量腐败贿赂资金，这些都将被曝光，引发愤怒和反击。伊朗政权的倒台意味着中共在中东失去一大盟友和能源供应方。古巴、北韩这些中共小兄弟若也相继变天，将形成对中共极端不利的国际环境。帕克甚至预见中共最终会被全球抛弃，国际上终止与中国的贸易协定。伊朗的新生只是序幕，真正的高潮是整个集权阵营土崩瓦解。就在哈梅内伊命悬一线之际，伊朗民间还流传着一个美丽的传说，很多人相信有天使在保佑伊朗。他们说曾看见天空中出现7道耀眼光束降临伊朗，象征上天派来7位天使帮助人民脱离暴政。或许这只是诗意的说法，但也许冥冥中自有主宰。在历史转折关头，每个民族的命运都会迎来自己的定数时刻。对伊朗而言，2026年3月前后极可能就是这样的时刻，旧秩序土崩瓦解，新时代凤凰涅槃。届时，一个自由的伊朗将重新站立在世界面前，成为中东的明灯。从帕克串联起的预言图景来看，2026年前后的世界仿佛走到了一条历史分水岭，一系列骤然爆发的大事件将改变许多国家的命运轨迹，也重塑整个国际秩序。我们逐一梳理了这些可能的巨变。中国高层权斗浮出水面，习近平斩除军中异己，然而内忧外患，逼使其铤而走险攻打台湾，结果经济崩溃，政权走向衰亡，台湾可能面临一场存亡之战。但国际盟友相助下，有极大希望挫败中共野心，也在全世界民主阵营中地位更加重要。北约随着美国战略重组和欧洲内部分歧，这个二战后的防务支柱或将瓦解，各国重新组合成新的安全联盟，全球治理结构生变。美国川普卷土重来，带领美国强势对抗集权，甚至可能通过非常规手段延续执政，确保新的政治方向得以固化。美国将以更传统、更强硬姿态影响世界。伊朗神权统治终结，人民迎来自由，新政权有望成为中东地区的民主典范，也切断了中俄邪恶轴心的一条脐带。其他如古巴、北韩等长期独裁国家，帕克也暗示了类似的变天。古巴可能摆脱共产党统治，北韩或在内外交困下出现政权更替，这些都会一一印证帕克所说独裁者排队倒台的场景。如果上述预言大都成真，意味着从冷战结束至今延续30多年的世界格局将被彻底重塑，共产集权和宗教极端主义势力会遭受空前沉重的打击，甚至彻底退出历史舞台。相反，自由民主理念将在更多国家扎根，新兴民主政权的出现为全球合作带来新希望。同时，旧有的大国博弈模式，例如美俄、中美角力，也将转变。一方倒下后，对抗将让位于新秩序谈判。届时，也许会出现一个没有冷战阴影，也没有恐怖暴政的新国际社会。当然，我们也不能过于乐观。巨大变革往往伴随巨大风险和痛苦。台海战争若起，短期内将造成难以估量的伤亡和破坏。
中国大陆在转型期可能陷入混乱乃至内战，西方盟友关系的断裂也会带来地缘政治的短暂失序。伊朗革命过程中亦可能出现流血和冲突。正如一句俗语所言，黎明前的夜晚最黑暗。帕克预见的未来是一场席卷全球的风暴，没有人能独善其身。然而他隐隐传递出一种信念，风暴过后将是新黎明。在他看来，经历这番洗礼，人类社会会回归更传统、更健康的状态。例如，中国可能最终成为一个区域联邦式的民主国家，遵循孙中山三民主义那样的原则，重新建立秩序。西方也会扬弃过度左倾和腐败，回到信仰与传统家庭价值。国与国之间或许不再是意识形态敌对，而是基于文明共识的合作。回首历史，每当乱世降临，总有先知以各种形式发出警示，引导人们度过危机。帕克或许正扮演了这样的角色。他与其他一些预言者所描述的未来图景惊人的相似，仿佛不同人看到同一本未来蓝图的不同侧面。我们无法确定他们是否真的得自神起，但至少他们的话语提醒我们，当下的岁月静好，其实暗流涌动。无论相信与否，我们都应该为可能的变局做好准备，精神上不再麻木，行动上见势不避。如果这场大变革真的来临，我们能做的就是顺应历史潮流，守护普世价值，在巨浪中站稳脚跟。最后，不妨带着一丝哲思问自己，假如世界真如预言般洗牌，我们将迎来一个怎样的新纪元？或许那将是一个没有共产集权威胁，各民族自主发展，东西方价值交相辉映的时代。一如黑夜终将过去，光明定会降临。帕克们的预言就像黑夜中的灯塔，既警示了暗礁，也指引着方向。风暴逼近的时刻，我们唯有秉持良知与勇气，乘风破浪，迎接那雨过天晴的灿烂朝阳。黎明前夜也许漫长而黑暗，但只要我们心中有光，新世界的黎明终将如约而至。帕克2026年最新中国预言中，美俄三国大战导火线是台湾毒气云袭击日本，影响台湾俄罗斯特大灾难时间点曝光。时间过得很快，传说中的赤马红羊灾厄之年说来就来。60年前，1966年正值丙午年，俗称火马年。那一年，中国爆发了文化大革命这场10年浩劫，社会动荡，生灵涂炭。而如今60年一甲子过去，2026年又逢火马年，人们不禁要问，历史的灾难循环是否会重演？这一年会不会再次经历天下大乱、大灾大难、大规模的流血事件？英国知名的灵媒预言家帕克对此发出了惊人的警示。他被誉为新诺查丹马斯，曾经准确预言新冠疫情、川普当选、英国脱欧和俄乌战争等大事，是目前网络上炙手可热的预言家之一。帕克有一个鲜明特色，就是在预言完天灾人祸后，总会给人带来希望，强调劫难并不可怕，大灾过后就是大福。这种先苦后甜的风格也正是他受欢迎的原因之一。去年年底，帕克发布影片预言了2026年的整体运势。他直言2026年将是清算之年，许多隐藏的谎言会被揭穿，尘封的真相将大白于天下，全球将出现大量诉讼和审判，许多人和势力被迫为过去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帕克指出，转折点会在2月前后，碰巧2月也是农历新年，过了新年就进入中国传说中的灾难马年，这和他灵视中看到的情景不谋而合。他更进一步表示，2026年不仅是清算之年，也是旧时代走向终结、新纪元开启的转折之年。人类文明似乎即将迎来重大的重置契机，迎接一场翻天覆地的巨变。事实上，帕克认为全球力量版图将在2026年出现戏剧性转换，经历多年血火的俄乌战争有望在出人意料的外交突破下告一段落。他预测美国领导人可能是再度执政的川普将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达成一项意外的协议，从而结束欧洲战场的敌对局面。然而这并不意味着和平从此降临。帕克警告，紧张局势只会从欧洲转移到远东地区，尤其是台海。他特别指出，2026年春天，全球将弥漫着浓重的战争阴影，其中一个导火索极可能出现在台湾海峡。
试想在台海上空或水面下出现一次危险的军事对峙，也许是一架战机与对方军机惊险擦撞，或者一艘潜艇与水面舰只发生碰撞，这类事件会在瞬间将紧张态势推向失控边缘。台海上空剑拔弩张，两岸和美日的部队全都严阵以待，任何一个误判都可能点燃战火。此时各方神经紧绷，在高压对峙中极易出现擦枪走火。一旦战火被点燃，台海周边将陷入短暂而激烈的交战局面。或许我们可以想象这样一幕：某个昏暗的凌晨，中国沿海导弹基地突然发射数枚反舰飞弹，直奔台湾海峡中游的一支美日联合舰队而去。美军神盾舰雷达发现来袭导弹，紧急开火拦截，大气层中划过一道道火舌，惊醒了海峡两岸沉睡的城市。最终一枚飞弹突破防御网，命中一艘日本驱逐舰，爆炸的火球照亮夜空，电光火石间，局部战端正式打响。作为报复，美军舰队随即发射多枚巡弋导弹，精确摧毁了发射飞弹的中国沿岸基地。台湾的防空部队也全线戒备，误以为遭受攻击的解放军对台北发射了一枚东风导弹，所幸该弹落入大海，未造成伤亡。但台湾空军随即紧急升空，进入战备巡航状态，整个台海陷入一片弹雨与火光之中。短短几天内，中国人民解放军在东南沿海频频出击，试图对台实施局部封锁，并攻占靠近大陆的台湾外岛。然而美日联军以压倒性制空与制海权进行反制，数次挫败了解放军的登岛企图。在此过程中，中国海军一艘先进驱逐舰被鱼雷击沉，空军也损失了多架战机。尽管北京当局未对美本土宣战，但东亚的有限战争已造成重大伤亡和震撼，全球金融市场闻讯暴跌，难民潮开始酝酿，整个世界都屏息关注着远东局势的发展。帕克预言这起突发事件将如同火星掉进火药桶，不仅引爆台海之间的武装冲突，还会将周边强国卷入其中。日本作为邻近大国，势必被迫介入战事，美国也很可能迅速动员协防台湾。短时间内，美中俄日四国全被牵动，形成一次新的四国大战。帕克强调，美中俄三方的对峙其实早已在暗中酝酿多时，如今终于因台海的火花被引燃。中国和俄罗斯将加紧构筑对抗美日的军事同盟，东亚上空重新出现冷战式阵营对立的局面。那么，这场由台湾问题引发的冲突会不会演变成世界大战？帕克认为，战局虽凶险，但可能以一种间接战争的形式发生，而非超级大国直接正面核对抗。所谓间接战争，就是透过代理人之战或局部交火来较量，各强国避免直接对彼此本土动武。然而，即使是局部的代理冲突，其规模和影响也将前所未有。帕克提到了印度占星推算的一个关键时刻，3月25日前后，太阳与土星相合，将成为重大冲突的触发点。在那个时间窗口，大帝国的领导人可能威胁并挟持较小国家的元首，甚至发生斩首式的暗杀行动。帕克过去曾准确预见伊朗政局将迎来巨变，他预测在2026年3月中下旬，或许会出现针对伊朗最高领袖的定点清除攻击，不是全面战争，而是一次精心策划的斩首行动。如果这预言成真，中东局势将随之剧烈震荡，伊朗政权可能崩塌并爆发革命。同一时期，在亚太方向，台海危机也会达到顶点，稍有不慎就会引发美中日俄间接交火。一时间，全球多个火药桶被同时点燃，中东的火药库也开始爆炸。伊朗领袖一旦遇刺，当局强硬派与民众爆发激烈冲突，整个中东地区陷入动荡。以色列与伊朗代理人武装摩拳擦掌，战火一触即发。朝鲜半岛上空也阴云密布，北韩趁机试射导弹挑衅，韩国和驻韩美军迅速进入戒备状态。南亚方面，印度和巴基斯坦因边境摩擦剑拔弩张，甚至中国西部边境也出现军队集结的异动，连远在南美洲的委内瑞拉反政府势力都趁势掀起推翻独裁者的浪潮。世界磅礴整体滑向战乱的深渊，战争的烈火一旦烧向东亚，最大的震撼将落在中国自身。
帕克预言，中共政权会在这场冲突中遭受致命重创，进而走向不可逆转的崩溃。可以设想，台海战端一开，中国即使没有与美日发生核战，也将遭到前所未有的制裁与封锁，经济陷入绝境。中国经济本就隐患严重，一旦再被战火拖累，更是雪上加霜。帕克形容中国的垮台过程犹如冰川式瓦解，表面上庞大坚硬，实则内部早已布满裂缝，在外部打击和内部崩解的双重作用下，终将一块块碎裂倾颓。他预言中国的经济体系将在战争和制裁夹击下迅速崩盘，出现通货膨胀失控、供应链断裂、大批企业倒闭、金融市场冻结等连锁反应，甚至政府可能陷入财政瘫痪，无力支付公务员和军队薪饷。随着局势恶化，政治高层内部矛盾也会激化。帕克透露，2026年中国还可能发生重大基础设施灾难，成为压垮政权的最后一根稻草。这场灾难也许是一列高速列车的特大事故，或者更可怕的是与长江三峡大坝相关的严重事件。试想，若三峡大坝出现险情，其影响将涉及数千万人口的安危，对政权造成毁灭性打击。内忧外患交织之下，帕克预见中国最高领导层将发生剧烈动荡，可能有高层人物神秘失踪或遭清洗，甚至习近平的健康都会急剧恶化并最终退位。种种迹象显示，中南海权力核心正在土崩瓦解。帕克预言习近平将被迫下台，或因健康问题，或因党内逼宫。随着最高统治者倒台，中共体制失去主心骨，全国各地陷入群龙无首的混乱状态。此时的中国内部局势陷入失控边缘。北京市民惊恐地发现，政府部门已无人维持基本秩序，银行挤兑风潮四起，超市货架被一扫而空，街道上时有绝望的民众集结抗议。武警和军队奉命镇压，却也有部分官兵同情百姓而放下武器。多年的高压统治在顷刻间土崩瓦解，民众再也不畏惧，手无寸铁地走上街头，高喊要自由要食物的口号。一些偏远省份的官员干脆与北京断绝联系，开始自行治理当地事务。新疆和西藏地区的地方领导人宣布自治，赶走中共党官。当地民众在清真寺和寺庙的聚集中庆祝获得自由。东南沿海的广东、福建等经济大省则迅速组成临时联盟，自行维持社会秩序，并与国际社会接触。他们公开表示欢迎民主选举和外资进入，庞佛一夜之间从独裁统治下解脱出来。驻扎在各地的解放军部队陷入群龙无首的困境，有的选择向民众妥协，有的则变成盘踞一方的地方武装。各路军阀雏形开始浮现，让人仿佛回到了100年前的军阀混战时代。世界各国对中国局势巨变既震惊又担忧。邻近的俄罗斯和印度匆忙在边境增派军队，防止难民涌入。同时，美国、日本等国迅速派遣特遣队潜入中国境内，试图确保中国的核武库和生化武器不落入恐怖分子或极端势力之手。一时间，中国领土内各种势力错综复杂，有志于民主改革的临时政府，割据一方的军事势力，图谋不轨的残余共党强硬派，以及躲在暗处蠢蠢欲动的恐怖组织，都在这片广袤土地上角力。中华大地经历着近代以来最剧烈的动荡和转型，最终的结果是中国出现4分5裂的局面。帕克描绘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未来，一个统一了70多年的大国，竟在内外交困中解体成许多彼此独立的小国家。这些新生的政权将各寻出路，有些地区可能引入民主制度，形成如同欧盟那样的邦联体系。国界将趋于开放，人们可以自由旅行和经商，过去高压封闭的威权秩序不复存在。当然，这样的转变不可能在一夜之间完成，但帕克相信2026年将种下中国未来分裂和重生的种子。可以想见，届时中国国内可能陷入无政府的割据状态。新疆、西藏等边疆少数民族地区趁机要求自治独立，广东、上海等沿海富庶省份成立自治政府，各路军方派系拥兵自重，华地称雄。昔日中央集权瞬间土崩瓦解，民间长期遭压抑的自由呼声也会在乱局中高涨。公民社会的力量
开始重新塑造国家的未来。有趣的是，这一幕似乎也印证了许多中国传统寓言对末代洪朝瓦解的描述，红旗落地，四海分疆。如今帕克眼中的画面与传说相符，令人不寒而栗的同时，也给人一丝新时代降临的曙光。然而，中共的倒台并不意味着世界就此太平。帕克警告，全球的紧张与混乱不会因中国政权更迭而立刻消解，恰恰相反，接下来数年，世界可能依然动荡，各种危机此起彼伏，人类彷佛走到了文明崩溃的边缘。在帕克的全景预测中，一幅更加广阔的乱世画卷正在展开。在战争硝烟之外，自然灾害、极端气候、瘟疫疫情等或将轮番袭来，同时各国社会秩序也面临前所未见的冲击。他预言将有人打着宗教狂热、种族主义或极端民族主义的旗号，在各地煽动事端，引发骚乱和冲突，许多国家可能爆发内乱，抗议示威遍地。此起彼伏的社会动荡规模将超过我们以往所见的一切。国与国之间的博弈，除了传统热战形式，还会延伸到经济和科技层面。帕克特别指出，石油外交将成为导火索之一，可能有能源大国以石油供应为筹码，威胁他国，引爆围绕能源的地缘冲突。中东等产油区域因此不排除再度战火连天。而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帕克提醒，一种新形态的威胁正悄然酝酿，那就是所谓的科学恐怖主义。未来的战争不仅局限在陆海空与太空，还将渗透无形的网络空间和尖端科技领域。帕克预测，人类可能遭遇一场由人工智能主导的大规模网络攻击。试想，一群隐藏在暗网背后的黑客，操纵着自学进化的 AI 武器对全球发动网战，银行账户莫名归零，电力和交通系统瘫痪，大量机密数据被清除或窃取。一夜之间，现代文明对电脑和网络的依赖反而成了致命弱点。我们熟悉的日常生活霎时停摆，秩序陷入混乱。试想，在某个平凡的早晨，人们像往常一样准备上班，却惊恐地发现手机完全没有信号，网络连接中断，交通信号灯失灵，城市里一片混乱的车流堵塞，银行的 ATM 机器无法提供现金，超市的收银系统也因网络故障而瘫痪，购物者只能干瞪眼地看着货物却无法结账。更糟的是，当日傍晚，人们打开电视却发现所有频道都无法播出新闻，取而代之的是一片雪花杂讯。到了夜里，整座城市陷入前所未有的黑暗，电网似乎遭到攻击，导致大规模停电。高楼大厦里的人们被困在电梯里，医院的供电全靠紧急发电机勉强维持，警方和消防部门的调度系统也纷纷出现故障，导致救援响应迟缓。街头开始有不法分子趁火打劫，砸碎商店橱窗进行偷窃，治安迅速恶化。城市上空盘旋的警用直升机因通信中断而无法及时获取资讯，只能盲目巡逻。在这短短的24小时内，现代都市骄傲的高科技系统彷佛倒退回了几十年前的水平，人们才惊觉自己是多么依赖那些看不见的网络与电力。在这场无形的战争中，每个普通人都成了受害者。这种场景并非耸人听闻的杜撰，而是很可能真实上演的未来一幕。这绝非耸人听闻。帕克郑重警告大家，一定要将重要资料备份在离线的本地储存中，千万别只依赖云端，因为在未来的网络战中，云端资料库很可能首当其冲遭到破坏。除了网攻，其他形式的高科技恐怖活动也可能出现，比如不排除有人挟持基因工程技术，制造出全新的致命病毒在人群中散播，或者操纵成群的武装无人机袭击城市和基础设施，甚至发动太空战，使卫星纷纷坠落地面。过去只存在于科幻小说里的种种画面，都有可能在现实中上演。人类将第一次见识到科技反噬的恐怖，科技狂潮也会在经济领域引发震荡。帕克预言，2026年春季蓬勃发展的人工智能产业可能泡沫破裂，高估的科技股会突然暴跌，全球经济随之出现短暂而剧烈的衰退。他甚至预测，一种主要的加密货币价格将崩盘式下跌高达 70%， 动摇投资人对整个虚拟货币市场的信心。硅谷等科技重镇
或将掀起裁员潮，创投圈的繁荣神话瞬间熄火。虽然这场经济低迷可能是短暂的，但它将暴露全球金融体系深层的构造性缺陷，预示更大的重置在酝酿之中。社会方面，帕克也看到了经济压力和文化冲突引发的民众抗议浪潮。在一些西方国家，随着生活成本飙升和移民问题激化，可能出现大规模的示威骚乱，甚至引发宪政危机。就连英国这样老牌民主国家也难逃动荡。帕克认为英国将因金融动荡导致执政党内斗，政府垮台改选，同时多座城市爆发反移民骚乱和宗教极端对立。在欧洲其他地区，也许会冒出一位主张禁止某宗教的领袖人物，煽动文化冲突，紧张局势达到几十年来的最高点。或许我们可以想见这样的景象，在巴黎、伦敦等大城市，数以万计的示威者走上街头，抗议政府的无能和经济困境。抗议的人群举着标语，高喊口号。一开始还算和平，但随着极端分子混入队伍，场面开始失控。傍晚时分，有人点燃了停在路边的汽车以发泄怒火，火光和黑烟很快在街巷蔓延。防暴警察射出催泪瓦斯，试图驱散人群，却激起更强烈的反抗。一些蒙面年轻人开始向警察投掷石块和燃烧弹，商店的玻璃窗被砸碎，奢侈品被洗劫一空，整条香榭丽舍大道陷入混乱，警笛声与直升机的轰鸣声交织在夜空。与此同时，在另一边的广场上，宗教和族群之间的冲突也在上演。一群极右翼分子正在攻击一座清真寺，高喊排外的口号，而当地穆斯林社群则组成人墙，试图保护他们的礼拜场所。双方僵持不下，很快演变成肢体冲突，甚至流血事件。警方人手严重不足，只能眼睁睁看着多起冲突同时在城市各处爆发。这种种景象彷佛把社会撕裂成对立的阵营，让整个欧洲陷入几十年未见的紧张状态。至于美国，尽管帕克未详述，但从种种迹象看来，美国国内的政治极化与种族矛盾也可能在未来几年引发罕见的动荡。一场经济衰退和社会撕裂的夹击，足以让任何国家陷入混乱。由此展望，当战争、经济、社会三重危机交织，我们不禁要问，是否真有一只无形之手在将人类推向毁灭的边缘？好在黑暗中仍有亮光闪烁。帕克并非孤独地发出警告，他还特地请教了远在南亚的神秘智者们，寻求更多启示。他透露，自己还专门咨询了印度最神秘的预言家群体，也就是纳迪叶圣者的解读师们。这群有修为的印度圣者早已在为全人类祈祷，祈愿神明介入阻止灾难。他们的占卜预言与帕克的灵视高度吻合，彷佛不同来源却看到了相同的未来画面。这种纳迪叶预言术极为神秘，传说数千年前，古印度有18位圣者，用梵文在棕榈叶上记录下无数人的一生，其中每一片叶子都对应着未来某个寻找他之人的命运。纳迪叶解读师世代相传，保存着这些叶片，通过指纹将寻访者与命定的叶子匹配。他们会让来访者提供指纹，然后凭肉眼将其分类，比对特定的一捆叶片，再逐一念出叶子上记载的个人资讯以供核对。当叶片上连父母、配偶、名字等细节都对上时，那片叶子便被确认属于这位访客。接下来圣者预言将揭示此人的未来。帕克亲身体验过纳迪叶的神奇，因此对其深信不疑。他找到的那片叶子不仅准确写出了他母亲的小名，甚至预言他此生将以灵媒预言家的身份闻名于世。如今帕克也将纳迪叶预言用于研判世界大事。他惊讶地发现，印度圣者从棕榈叶中解读出的未来图景与他自己灵视中看到的几乎如出一辙。接下来我们将看看这些惊人的灾难预警以及潜藏在幕后的神秘线索。在帕克的预言中，有一幕格外离奇骇人，让人想起末日启示般的场景。一团巨大的毒气云笼罩着东亚天空，所过之处生灵俱灭。帕克表示，早在2015年他出版的著作《来自宇宙的讯息》中，就曾预言未来会出现这样一团致命的气体云，威胁到整个国家的生存，并让全球陷入惊恐。而如今，这项惊人的预言似乎正在逼近现实。
他透过印度古老的棕榈叶预言，找到了一个神秘线索。印度流传千年的纳迪叶预言术记载了许多未来事件。帕克曾亲赴印度，找到属于自己的那片棕榈叶，结果令他震惊不已。叶子上竟然清楚地写着他母亲的本名艾塞尔，以及他自称的名字维基。这等隐私细节在网络上完全无从查询，却准确无误地刻在数千年前的叶片中。这番奇遇让帕克对纳迪叶的神奇深信不疑，他更加认真研读其中对全球未来的预示。在那些带着神秘色彩的叶片预言里，出现了一个古怪的地名亚马。由于这些预言写成的年代久远，无法直接对应现代国名，但帕克推测亚马指的正是日本古代的称号大和亚马头。这意味着一场致命的气体云灾难将发生在日本附近。帕克进一步解读认为，这团巨大的毒气云来源于日本周边海域的一座海底火山剧烈喷发，那座火山将释放出大量含有剧毒的气体，这些气体在海平面上空聚集扩散，形成一大片死亡云团。更可怕的是，在大气环流作用下，这团毒气云将从东北方向逐渐飘向日本列岛上空，影响范围可能波及整个日本，甚至远至俄罗斯的远东地区。一旦这团毒云成型，后果不堪设想。想象一座沿海城市在毫无预警的夜晚被无形毒物悄然吞没，人们在睡梦中因呼吸致命气体而中毒昏迷，街头出现大批伤亡，却看不见任何明显灾害来源，那将是多么恐怖的场景。或许届时会有这样令人心碎的一幕：日本青森县一座渔村的清晨，邻居发现一户人家的灯还亮着，但屋内却寂静无声。村民推门而入，惊见整个家庭5口人仍保持着睡觉的姿态，却早已没有了呼吸。他们脸上毫无痛苦的表情，只是彷佛就此安详的长眠。没有人知道，致命的毒气早已在夜半渗入这座村庄，夺走了一家人的生命。类似的悲剧在沿海各地不断上演。港口码头边，有渔民倒伏在甲板上，再也没能醒来。公路上，一辆小车失控冲出路面，司机已经毒发身亡，车辆才无人驾驶地冲出护栏。一时间，整座日本北部地区求救电话响成一片，医院收治的患者全部神志不清，呼吸衰竭，让医护人员手足无措。这些画面透过网络传播到全世界，让所有人心惊胆战。如果这样的灾难降临，日本乃至世界都将陷入巨大的恐慌。日本作为高度工业化国家，人口密集，核电设施众多，一旦毒气云引发恐慌，可能造成的间接损害更难估量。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帕克怀疑这场看似天灾的毒云劫难背后可能藏着人祸的黑手。他提出一种惊人的猜测，认为这或许是某种间接战争阴谋的一部分。也就是说，不排除有势力故意引爆海底火山，制造出这场伪装成天灾的大规模杀伤事故，以打击其敌对国家却不留军事攻击的痕迹。届时，日本政府恐怕将立即宣布国家紧急状态，下令民众紧闭门窗，佩戴防毒面具，甚至组织大规模撤离沿海地区。一些核电站、化工厂等敏感设施也可能被紧急关停，以免毒气侵入引发次生事故。亚洲邻国方面，韩国、台湾等地也将严阵以待，防备毒云飘入境内。可以预见，国际社会会对此高度关注，各国媒体轮番报道，全球市场剧烈震荡，人们谈毒云色变。如果真是如此，那么笼罩日本的毒气云便不仅是大自然的异变，更是人类史上最阴险的隐形武器之一。究竟是谁会如此丧心病狂？是兵败的疯狂政权孤注一掷，还是恐怖组织掌握高科技予取予求？目前我们不得而知，但帕克给出的警讯已经十分清晰。2026年的日本以及整个东亚都必须对这种前所未闻的巨大毒云灾难提高警惕。除了东亚的毒气云外，帕克的预言清单上还有另一项令人胆寒的天灾，一场超大规模的海啸。他指出，在2026年年底前后，约10月或11月，印度南部沿海恐将突遭惊涛骇浪的袭击。这意味着一场类似2004年印度洋大海啸的特大灾难可能重演。帕克强调，
这一讯息来自印度教中掌管毁灭与重生的神奇湿婆，透过纳迪叶预言传达的开示，庞佛是神灵在向人类提前示警，印度洋深处正在酝酿一场毁灭性的巨浪。回顾2004年12月发生的印尼 9.1 级强震及其引发的海啸，短短数小时内夺走了超过25万条人命，波及印尼、泰国、斯里兰卡、印度等多国沿海，成为人类史上死亡人数最多的自然灾害之一。如果帕克的预言成真，2026年的印度洋恐怕将再掀滔天巨浪。帕克点出的南印度地区可能包括泰米尔纳德邦、喀拉拉邦一带，那里人口稠密，宗教圣地和旅游胜地众多。一旦海啸突袭，寺庙、渔村、城镇将瞬间化为泽国，生命财产损失无法估量。清晨时分，在印度洋沿岸某个渔村，小孩子们正光着脚在沙滩上玩耍，他们惊奇地发现，大海突然异常地退去了老远，海岸线露出许多五颜六色的珊瑚礁和鱼群。一些大人见状还兴奋地跑下去捡拾罕见的鱼虾。然而经验丰富的老渔民意识到了危险的信号，他大喊着让大家远离海滩，自己则奋力拉着孙子的手往高处跑。就在这时，远处海天交界处隐约出现了一道白线，并以极快的速度向岸边推进。巨浪正铺天盖地袭来，短短几分钟内，那道白线变成了一堵高达20-30米的水墙，夹带着雷鸣般的巨响撞上海岸。刚刚还在沙滩上的人们连尖叫声都来不及发出，便被巨浪吞噬卷走。整个村落顷刻间瓦解，房屋被洪流冲毁，树木连根拔起，渔船像玩具般被抛向内陆。待巨浪退去，原本站立着的村庄只剩下一片泥泞废墟，孤零零的残垣断壁和散落的生活用品诉说着刚刚发生的惨剧。类似的场景在南亚无数沿海地区上演，生者目睹着大自然可怖的威力，痛哭着寻找亲人的踪迹，整个世界为之震惊。或许在巨浪来临前，人们会看到一些异常征兆，例如海水罕见的迅速退去，海岸线裸露出平日看不到的海床，动物们变得狂躁不安，成群结队往高处迁移。然而即便如此，能及时逃离的人恐怕仍是少数。巨浪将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席卷而来，把岸边的一切卷入毁灭的漩涡。对于南亚来说，这将是一场前所未有的浩劫。值得庆幸的是，这些令人心惊的预言并不代表绝对的命运。帕克也为我们指出了时间上的警讯，以便人类提前做好准备。他示警，2026年4月15日至11月15日之间是极度危险的时期，全球处于天灾人祸的高峰期，其中尤其要留意8月12日的新月之夜。那天木星、太阳与月亮将汇聚在巨蟹座，形成特殊星象。在帕克看来，这是个必须严加防范的引爆点。或许就在那前后，某场重大事件会被触发，无论是战争冲突还是自然异变，都可能在8月中旬达到高潮。我们不妨大胆猜想，也许日本海底火山的毒气云会选在盛夏喷发，或者战场上会发生某次攸关全局的行动。总之，那晚的天象似乎在警告着人类，务必要提高警惕，小心度过这段危险时日。细数帕克对2026年的一连串惊人预言，我们庞佛见到了未来世界的动荡图景。那画面中，战火在东西方此起彼伏，集权政权相继垮台，经济与科技陷入混乱，自然灾害连环爆发，整个地球庞佛被黑暗的风暴所笼罩。然而正如开头所说，帕克并非在宣扬无望的末日论，他的预言隐含着更深的用意。黑暗并非最终结局，而是黎明前的试炼。人类正站在一场伟大觉醒的前夜，只要撑过黑暗，光明的曙光就会到来。帕克强调，尽管预言中的景象看似恐怖，但这不是在宣判世界末日，相反更像是希望的序章。在他看来，有一种超越世俗权力与灾厄之上的更高灵性力量，一直守护着人类的命运。这些灾难的降临，也许正是为了唤醒沉睡的良知，让人类从物质迷梦中抬起头来，重新审视自己的精神世界。换句话说，未来并非命中注定一片黑暗，人类完全可以通过自身意识的转变来改写这部寓言剧本的结局。帕克相信，人类内在蕴藏着强大的正向能量，
我们每个人的善念与爱心磅礴烛火，看似渺小，却能集腋成裘，汇聚成扭转未来的燎原之光。他呼吁，无论信仰何种宗教，只要怀抱着真挚的祈祷和仁爱的心念，这股集体正向意识就能减轻灾难的冲击，甚至抵消劫难带来的负面影响。人类的本质其实都是光明的生命，只是暂时被无明遮蔽了双眼。在全球性的考验面前，灵性的团结将是改变一切的最强大武器。只要我们彼此扶持，用爱与慈悲连结成一道坚不可摧的心灵防线，再肆虐的风暴也终将平息。那么2026年等待我们的究竟是毁灭还是重生？预言终究只是预言，真正决定未来走向的是我们人类自己。帕克的警钟已经敲响，接下来每个人如何选择行动，将共同编织出明天的图景。如果我们因恐惧而绝望，那么预言中的黑暗结局或许会成为现实。但如果我们选择希望与团结，并积极以善念和智慧应对挑战，也许灾难的命运就会被改写。我们宁可相信后者，相信人类有能力扭转乾坤。或许这场2026年的大动荡，正是人类进入新纪元前的最后阵痛。在黑暗中摸索前行的我们，不妨将这一切视作灵魂的试炼。只要咬紧牙关，挺过漫漫长夜，迎接我们的将是浴火重生的黎明。历史的车轮已经启动，我们每个人都是推动它前行的力量。未来虽扑朔迷离，但希望永远与我们同在。就让我们怀抱希望，齐心协力，去迎接2026年那尚未书写的崭新篇章吧。这样的愿景也出现在许多古老的预言之中。在佛教典籍中，末法末劫之后将迎来弥勒佛下生，重塑人间正道。在基督信仰里，经过末日考验后，救主会再次降临，带来千年和平的国度。世界上许多文明都曾预言过大劫之后的新生，也许我们当下经历的正是那最黑暗的前夜，而黎明前的微光已隐隐出现在地平线上。2026这一年被不少预言家称为人类文明的转折年。中共政权的天命将告断裂，掌权逾10年的习近平可能在2027年从舞台上消失，象征中国力量的三峡大坝出现不祥的坍塌征兆。南方大省广东或许率先跳脱中央束缚，踏出区域自治的脚步。同一时间，在国际舞台上，伊朗酝酿着革命风暴，欧洲面临撕裂危机，全球性的水资源枯竭更可能引爆战争。而与此同时，人类科技或迎来重大突破，为我们开启一个全新的世界。这些听来仿佛灾难片剧情的预测，究竟有无根据？今天，我们就从历史与现实出发，深入探讨这一连串可能改变世界的大事件。我们先把目光投向中国。中国历代王朝更迭都有一个说法，叫做天命。简单来说，就是一个政权的合法性来自上天的授意。但当这个朝代的德行不足，民心丧尽时，上天就会以种种灾异示警，预告王朝气数将尽。民间俗话称天垂异象，国将兴衰，说的就是这种观念。比如史书记载，朝代末年往往灾祸频仍，例如大旱、洪水、瘟疫、蝗灾接踵而至，被视为老天对暴政的谴责。回顾近年中国所发生的事情，令人不禁联想到这套传统理论。就拿2020年至2023年间来看，中国接连遭遇疫情肆虐、大范围洪灾与旱灾并存、经济下行压力剧增等挑战。长江在夏季干涸见底，荆楚大地爆发特大洪水，北方多省遭遇罕见沙尘与冰雹。不少网友戏称，这几年简直是十灾八难涌向中国。而更耐人寻味的是，天空中也出现了古人眼中改朝换代的异象。例如2022年底，北京和东北等地多次出现换日现象，天空中悬着3个太阳。根据唐代星象家李淳风在《乙巳战》中的古训提到，众日并见，天下裂分，意思是如果天空同时出现多个太阳，预示天下将要分裂，战乱四起。传说中的征兆竟在现代真实上演，难怪一些迷信的百姓开始嘀咕，莫非中共的天命真的要到头了？除了天灾异象之外，民心的变化也是天命是否犹存的重要标志。2022年底，
中国多地爆发了所谓白纸运动的抗议浪潮，年轻一代走上街头，高举白纸抗议严苛的风控和言论管制，甚至有人公开喊出反对领袖的口号。这在高压统治下的中国极为罕见，仿佛让人看到了民心中的一丝裂痕。尽管当局迅速平息了风波，但那一幕透露出的民意汹涌，令外界意识到中共统治并非牢不可破。如果将天灾与人祸交织起来考量，今日的中国和历史上朝代末期的景象颇有几分相似。对信奉天命论的人而言，这未尝不是一种警讯。值得一提的是，在中国传统历法中，每逢60年循环会出现丙午年和丁未年，被古人称为红阳节。据说这2年往往伴随大乱，翻开历史可以发现一些巧合，例如上一个丙午、丁未年是1966和1967年，正值中国爆发文化大革命，社会动荡达到极致。再上一个丙午年是1906年，当时清朝国运衰微，各地革命风起云涌，几年后王朝就覆灭了。而更早之前的明末清初，虽然纪年不同，但17世纪60年代也经历了连年饥荒和李自成的大顺起义，改朝换代。当然，这些年份的巧合或许只是巧合，但民间因此对2026丙午年和2027丁未年格外忌惮，认为红阳节可能再次应验。近年不少预言文章也将这2年描述为人类文明的大变局之时，迷信也好，巧合也罢，当灾异与动荡真的开始密集出现，人们难免会把它和老天的旨意联系起来。不少海内外的观察家开始酝酿一个大胆的推测，认为2026年前后中共政权可能会步入衰亡的命运转折点。先说中国，网络上曾热传一位奇人王恩庆的说法，据称王恩庆被某些中南海权贵奉为国师。他早年大胆预言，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旗上有5颗星，分别象征5个中共领袖：毛泽东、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和习近平，没有第6颗，因为第5个就是掘墓人。所以他认为在习近平任内，中共的统治将告终结。如今习近平正是第5任领导人，而中共建政已经70余年，接近历史上朝代寿命的极限。如果王恩庆所言有理，那么2026到2027年这段时间，也许就是他暗示的终局时刻。事实上，民间近来盛传一则北戴河会议的风声，据说习近平可能干完这一届之后不再安排接班人。这传闻无从证实，但与王恩庆的预言不谋而合，似乎都指向习时代将是红色政权的最后篇章。巧合的是，远在大洋彼岸的一位英国灵媒克雷格·汉密尔顿·帕克也对2026年的中国做出了惊人预测。帕克以往因多次成功预言国际事件而小有名气，他在2023年11月发布了一系列对2026年的预言，其中最引人注目的一条就是他看见中共政权将开始出现冰川式瓦解。这个生动的描述形象地描绘了一种并非瞬间崩盘，而是逐渐分崩离析的局面。简而言之，中央政权的控制力将一点点削弱，地方和社会的裂痕日渐扩大，最终整个体制如冰川融化般土崩瓦解。帕克甚至暗示习近平的个人命运也将出现重大变局。也就是说，在他的视野里，2026年或将标志着中国集权统治开始走向终结。耐人寻味的是，帕克同时预言了一系列独裁政权的倒台，包括他看见伊朗将发生革命，古巴政权出现变天等等，仿佛世界将进入一个威权政治大洗牌的阶段。东西方不同背景的预言居然在时间点和内容上高度吻合，让许多人既感震惊又期待。当然，预言终究只是预言，撇开玄学不谈，我们不妨从现实条件来分析，中共政权是否真的可能在未来数年陷入失控。首先是经济压力，中国经济近年增速放缓，失业率特别是年轻人失业率高企不下，地方政府债台高筑，财政困难已经显现，有些地区甚至闹出了公务员降薪、社保研发的传闻。如果经济在2026年进一步恶化，失业人潮和债务危机交织，社会稳定将面临严峻考验。其次是政坛内部，习近平在位期间清除了众多政敌，打造了一言堂的权力状态。然而正所谓孤注难支，
权力过度集中也意味着决策失误，缺乏纠偏机制。一旦哪里出现重大的治理失败，习近平本人将难辞其咎。想象一下，如果某场天灾人祸处理不当，激起全国众怒，或是某个政策导致经济雪崩，引爆全国性抗议，习会不会成为党内外众矢之的？历史上不乏此类先例。再加上习近平本人生理年龄渐长，外界时有他健康不佳的小道消息。一位高龄且高度集权的领袖，在风雨飘摇的局势中，其统治稳定性确实令人关注。如果种种压力在2026至2027年间同时发酵，不排除中国政局出现突然巨变的可能。届时，习近平可能被迫下台，甚至从公众视野中消失，也并非完全不可想象的结局。值得一提的是，面对内忧，中共也可能铤而走险地对外挑起冲突，以民族主义凝聚人心，例如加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甚至在某个时期对台动武，借此转移国内视线。然而这种赌博式举动若遭遇失败，只会加速政权崩溃。北京当局曾将2027年定为解放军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的节点，有外媒解读，其中隐含着完成对台湾统一的野心。但如果内部局势在2026年前后已现乱象，习近平还能否腾出手对外冒险？或者相反，他会不会孤注一掷对台湾动手以维持权威？这些未知数都为未来增添了更多变数。谈到可能颠覆中共政权的因素，除了人事和政治，本身具有象征意义的重大工程若出现危机，往往对民心与政权信心的打击更是巨大。这其中不得不提长江上的三峡大坝。三峡大坝是目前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水坝工程，号称能抵御万年一遇的洪水。然而自从建成以来，它的安全性和种种负面影响就一直饱受争议。早在兴建之初，水利权威黄万里教授就曾预言三峡工程将带来12项灾难性后果。如今10数年过去，黄老预言中的前11项几乎都已应验，例如下游河岸坍塌、航运受阻、100万移民问题、泥沙淤积、水质恶化、生态失衡、地震隐患等等。一共只剩下最后一项，也就是他最不愿见到的一幕，大坝最终可能不得不被炸掉。尽管官方从未承认大坝存在生死攸关的危机，但近年来一些迹象令人不安。2020年夏季，超历史极值的长江洪水压境，三峡坝区一度承受了前所未有的入库流量，所幸涉险过关。事后有海外卫星照片显示，大坝疑似发生轻微变形，虽然中国专家解释那是正常弹性，但仍引发轩然大波。接着2022年又发生长江中下游罕见干旱，三峡库区水位骤降，显露出库岸滑坡的隐患。可以说，大坝正经历极端天候的反复考验。而在中国传统风水观中，三峡大坝更被一些术数家斥为斩断龙脉之举，认为此举逆天而行，终将折损国运。不管风水之说是否可信，三峡工程象征着中共治下人定胜天的骄傲。如果有一天它出现重大事故或结构性损毁，将在国内外造成极大震撼，上亿人口赖以为生的长江流域将陷入浩劫。而这样的灾难无疑会被舆论解读为天谴，把中共政权的威信彻底冲毁。难怪坊间流传着一句话：三峡若垮，中共必亡。可见三峡大坝早已超越一座水利工程的意义，而被看作中共国运的象征之一。如今各种征兆叠现，让人不寒而栗，不禁想，会不会真的有那么一天，假如北京的中央权威真的因某种巨变而示威，中国的政治版图将如何演变？有一种推想是，中国可能重回群雄割据的局面，各地区出现实质上的自治甚至独立倾向。而在这之中，广东这样的沿海发达省份被许多人点名，认为可能是率先迈向区域自治的领头羊。为何是广东？首先，广东历史上就是变革风气最先吹拂之地，晚清以来的多次革命运动，如辛亥革命、护法运动，广州都曾是策源地。民国时期，广东也一度成为军阀割据时代的半独立政权，由陈济棠等地方实力派经营自治。这片岭南大地民风开放，与中央朝廷的联系相对松弛。其次，广东经济实力雄厚，
改革开放以来，累积了巨大的物质基础和国际联系。若中央政府瘫痪，广东有能力自成一体，继续运转，反而那些财政依赖中央补贴的欠发达内地省份才更难独立支撑。再者，广东毗邻港澳，吸收了较多民主法治的观念熏陶，广东人对自由和自治的向往可能比内地其他地方更强烈。即便在严厉管控下，我们依然能从互联网舆论中窥见一丝端倪。有人半开玩笑地自称广东公投独立，虽然这类言论很快被删除，但它的出现本身耐人寻味。想象一种情境，当中央陷入瘫痪，各地军警各自为政时，珠三角地区的领导人为了维护秩序，很可能以地方自治的名义组建新权力架构，实际上脱离北京控制。这并非天方夜谭，100年前的中国军阀割据就是如此开场的。广东作为经济最活跃的区域，一旦带头先走一步，其他长三角、环渤海等富庶地带也可能纷纷效仿。如此一来，一个中央集权的中国将分化为若干实际上的区域政权，各自为政。从某种角度看，这或许是集权崩解后避免全面内战的幸运剧本，各地能相对平稳地过渡到自治状态，而不是陷入无政府混乱。不过，这种局面对习近平这样强调统一的领导人而言，无疑是无法接受的最坏结局。因此，未来几年广东等地与中央的关系走向，将成为判断中共政权是否江河日下的一个风向标。如果我们真的看到地方开始公然违抗中央指令，自行其事，那就说明天命真的降临到尽头了。从以上种种迹象与推演来看，2026年前后，中国内部确实存在巨变的可能性。当然，这些还只是围绕中国的剧本。此时此刻，让我们把视野放宽，看看世界其他地区正在酝酿的动荡与变局。或许巧合的是，它们与中国的巨变可能前后呼应，构成全球范围内的震荡。首先是中东的伊朗，这个拥有深厚文明底蕴的波斯国度，在21世纪的今天依然实行着严苛的神权统治。然而暗流涌动，伊朗社会对现政权的不满早已积蓄多年。早在2009年，伊朗就爆发过大规模的绿色革命抗议，此后经济低迷和制裁压力下，民众示威此起彼伏。2022年，一场席卷全伊朗的抗议风暴再次爆发，其导火索是一名年轻女子玛莎·阿米尼，因佩戴头巾不当，被宗教道德警察拘捕并离奇身亡，引发无数女性走上街头。女性摘下头巾，高喊妇女、生命、自由，数十个城市响起反对独裁、要求自由的口号。这场抗争持续数月，尽管最终因当局镇压而平息，但全球看到了伊朗人勇敢抗争的决心。许多人将它类比为伊朗版的革命前夜。现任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年事已高，他一旦离世或健康不支，伊朗可能面临权力真空和继承危机，届时压抑已久的反对力量或将乘势而起。展望2026到2027年间，伊朗极有可能成为全球瞩目的焦点。一旦伊斯兰共和政权被推翻，将标志着1979年以来伊朗革命的终结和新纪元的开始。这对中东地缘政治的意义非同小可。长期以来，伊朗奉行反西方、反以色列的强硬路线，支持着黎巴嫩真主党、也门青年军等地区代理人武装。如果新政权上台，伊朗与邻国乃至西方的关系都将被改写。也许我们会看到伊朗社会迎来更开放的风气，与沙乌地、阿拉伯等宿敌国冰释前嫌，甚至重新成为国际社会的正常成员。当然，革命往往伴随阵痛，谁也不能保证伊朗变局一定顺利。但可以肯定的是，中东正处于重组的前夜。一方面，美国近年推动以色列与阿拉伯国家的和解，阿以关系在改变。另一方面，如果伊朗这个区域大国出现革命，中东力量对比将发生剧烈震荡。难怪预言家们把伊朗革命列为2026年前后的重要事件之一。帕克的预言亦提到了伊朗，他的视野中清晰浮现波斯政权更迭的景象。试想，中国政局巨变与伊朗革命若在相近时间发生，那将多么富有戏剧性！两个相距遥远的古老文明几乎同时告别，各自延续了数十年的统治秩序。
历史有时就是如此，充满巧合，又耐人寻味。将镜头转向西方，欧洲也正面临着自冷战结束以来最严峻的分裂危机。欧洲联盟一度被视为团结与和平的象征，但如今内外交困，出现了明显的撕裂迹象。先是2016年的英国脱欧公投，让欧盟失去了一个重要成员，也撕开了欧洲一体化信念的口子。随后，欧洲本土民粹与极右势力崛起，在多国兴风作浪。匈牙利、波兰等东欧国家与布鲁塞尔在司法独立、新闻自由等问题上争执不下，甚至被认为偏离民主价值。意大利、法国等大国的选举中，疑、欧、反移民的政党声势日渐浩大，就连稳定的斯堪的纳维亚国家极右翼政党也正走向前台。种种迹象表明，欧盟内部的共识在流失，各国各顾自身利益的倾向在上升。除了政治上的分歧，欧洲社会还潜伏着文化和宗教的裂痕，这主要体现在欧洲原住民与穆斯林移民群体之间日益紧张的关系。近10多年来，欧洲接纳了大量来自中东、非洲的移民和难民，他们中很多人信奉伊斯兰教。多元文化政策一开始让欧洲显得包容繁荣，但当经济压力和安全事件发生时，社会矛盾便凸显出来。巴黎、布鲁塞尔、柏林等地接连发生恐怖袭击和社区骚乱，有的是极端分子所为，有的则是移民青年对歧视和贫困的不满爆发。2023年，法国就因一起警察射杀少数族裔青少年的事件引发全国性骚乱，大批移民背景的年轻人在街头纵火砸车，让整个欧洲为之震惊。这些事件加深了部分欧洲民众对移民群体的疑惧，也助长了仇外的极端民族主义情绪。于是，一方面穆斯林社群感到被边缘化和敌视，另一方面本地居民又觉得自身文化传统受到威胁。在极端情况下，这种双向对立可能引发更猛烈的冲突，甚至带有宗教色彩的对抗。有悲观的观察者警告，欧洲未来不排除出现新宗教战争的可能。当然，多数人认为这种说法过于夸张，但足以说明隐患之严重。经济和地缘因素也在撕扯着欧洲的团结。2022年爆发的俄乌战争大大改变了欧洲的战略环境。欧洲各国在支持乌克兰问题上表面团结，但随着战争持续，分歧开始浮现。东欧的波罗的海国家和波兰因为紧邻俄罗斯，更坚决反俄，而像德国、法国这样的西欧大国，民众对长期制裁和军援的耐心正逐渐减少。一旦战局胶着到2025、2026年仍无定论，欧盟内部可能出现两派，一派主张继续强硬到底，另一派倾向寻求妥协停战，这将成为另一道撕裂欧洲的裂缝。此外，能源危机也在考验欧洲。自俄罗斯切断对欧天然气供应后，欧盟国家在能源问题上虽制定了共同方案，但私下里各自为政的现象并不鲜见。2022年的冬天，德国等富国砸下重金抢购天然气储备，引发较贫弱国家的不满。未来若再遇能源短缺，一些国家可能不顾他国而自行其事，例如限制能源出口或囤积燃料，重演疫情初期争夺防疫物资的一幕，进一步侵蚀成员国间的互信。综上所述，欧洲昔日那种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团结，气氛正日渐淡薄。展望未来几年，我们可能看到欧盟变得愈发松散无力，甚至不排除某些国家步英国之后尘退出联盟。欧元区和申根区也面临压力测试，如果经济再度陷入衰退，各国很可能为了自保违背共同体原则。毫不夸张地说，欧洲正站在团结还是分裂的十字路口。欧盟的解体不再是天方夜谭，而是许多欧洲人开始讨论的现实可能性。有人担心，一旦欧盟真走向分崩离析，整个欧洲大陆将陷入各行其事、缺乏协调的混乱状态，这对全球秩序也是巨大的变数。这种撕裂也许不是像2次世界大战那样的热战，而是一种慢性瓦解，政治上各行其事，社会上离心离德，文化上分庭抗礼。它将极大削弱欧洲在国际舞台的影响力，也让世界局势更添不稳定因素。除了人为的政局变动，未来几年另一个可能引发全球动荡的因素，竟是我们赖以生存的自然资源水。随着气候变迁和人口增长，
全球许多地区的淡水供应正面临前所未有的紧张。科学数据显示，2025年前后，世界上1半以上人口将遭遇季节性或长期性的缺水困扰。水资源短缺不仅影响日常生活，更牵动粮食安全和能源生产。因此，各国之间围绕江河湖泊的争夺愈演愈烈，水战争的阴影开始浮现。非洲和中东是水资源冲突最明显的地带。举例而言，北非的尼罗河养活了埃及9000万人口，被埃及称为生命之河。但上游的伊索比亚近年修建了巨型水坝复兴大坝，打算拦蓄尼罗河水发电和灌溉。埃及担心这将严重威胁下游用水，一度扬言不惜一战也要捍卫尼罗河流量。尽管双方在国际斡旋下多次谈判，但迟迟无法达成长久协议。如果未来伊索比亚强硬推进蓄水计划，而碰巧逢上干旱年景，造成埃及水荒，埃及极端势力很可能推动政府采取军事行动，如空袭大坝等，那将是典型的为水开战。一旦这一先例出现，地区局势将极其危险。中东地区另一些河流也存在类似问题，例如土耳其在幼发拉底河和底格里斯河上建坝，引发下游叙利亚、伊拉克的不满。约旦河流域的水资源分配也是以色列、约旦、巴勒斯坦争执多年的焦点。如果气候加剧干旱，这些矛盾可能突破外交框架而演变成冲突。在亚洲、南亚和中亚也有多条河川成为潜在火药桶。印度和巴基斯坦共享着印度河水系，虽然有历史悠久的分水条约，但随着克什米尔地区局势紧张和水量减少，印巴双方屡屡相互指责对方浪费或节流。谁都知道，印巴本就是一对宿敌，如果再因水问题激化敌意，后果不堪设想。再看中国和南亚其他邻国，中国掌控着喜马拉雅山脉众多河流的上游，包括雅鲁藏布江和湄公河等。中国在西藏地区兴建水坝，也引起印度和东南亚国家的戒心。尽管目前还没有酿成直接对抗，但未来水资源更紧缺时，不排除各国因争夺水源而爆发冲突。此外，气候变化导致冰川融化减缩，进一步削弱河流的稳定流量，也会让本就紧张的水分配变成你死我活的零和博弈。联合国曾经警告，21世纪的战争很可能将因水而起。更广泛的水危机与粮食、移民问题也在相互交织。撒哈拉以南、非洲和中东地区如果持续干旱，将有越来越多人无法为生，不得不背井离乡，迁往水源较充沛的地区。这种气候难民潮有可能冲击邻近的欧洲和亚洲国家，加剧地缘压力。一些内战的爆发背后同样有水资源因素的助推，例如达尔富尔冲突、叙利亚内战，在动荡前都经历了严重干旱和农业欠收。可见水资源短缺不仅可能引发国与国之间的战争，也会成为国内动乱的导火索，进而波及区域稳定。人类如果无法妥善管理这一最基本的资源，未来的冲突图景将会更加令人担忧。读到这里，您可能不禁感到有些压抑。从中国的政权危机、地缘革命到欧洲纷扰，甚至水战阴云，未来几年仿佛充满了动荡和灾祸。然而，历史的画卷并不只有灾难和冲突的色彩，往往在最黑暗的时刻，人类文明也在孕育新的希望。我们不能忽视另一个平行发生的重要进程，那就是科技的突飞猛进，正为我们打开一扇通往新世界的大门。近年来，人类在科学技术领域取得的突破令人目不暇给。如果这些趋势延续到2026年前后，我们可能会见证若干具有革命性意义的发明创造，彻底改变现有社会的面貌。首先要提的就是能源技术的飞跃。2022年底，美国科学家首次在实验室实现了核融合反应的净能量输出，这意味着人造太阳的梦想离现实更近了一步。众所周知，核融合被视为解决人类终极能源需求的圣杯。这种反应以氢同位素为燃料，几乎取之不尽，反应产物是无污染的氦气。一旦核融合技术成熟应用，人类将告别对石化能源的依赖，不再受制于能源短缺和碳排放问题。许多国家正投入巨资研发，目标是在2030年前后建成可发电的聚变反应堆。如果在2026年左右，我们听到某个团队成功点火运转了一座中型核融合装置，那将是科技史上的巅峰时刻，
也标志着能源革命的开端。无限且清洁的能源不仅意味着工农业生产方式的颠覆，也将给国际政治带来深远影响，比如传统产油国的地缘地位下降，高油价引发的争端不复存在等等。除了能源，人工智慧的快速发展同样值得瞩目。2023年，全球掀起了一股 AI 浪潮，大型语言模型和生成式人工智慧技术惊艳世人。虽然现有的 AI 在某些方面仍有局限，但进步速度极快。有专家推测，在未来几年内， AI 有望通过图灵测试，达到接近人类的智能水平。假如到了2027年前后，人类真的打造出一个通用人工智慧系统，它将彻底改变游戏规则。届时，医学研究可以借助 AI 更快找到癌症、艾滋病等绝症的治疗方案。复杂的气候模型或许能精确预测灾害，防范极端天气。经济和城市管理可以依赖 AI 优化资源分配，消除浪费。教育亦能因材施教，大幅提升人力资本素质。当然， AI 的发展也伴随风险，但如果善加引导，人机协作将开创一个生产力极大提高的时代。想象一下，未来的工厂里，枯燥危险的工作由机器人完成，人类可以专注于创意和设计。医院中， AI 助手帮助医生分析海量病例，提出最佳治疗方案，患者的存活率因此大大提升。这些都不是幻想，而是正在研发的原型。科技界普遍认为，2020年代中后期，我们将迎来人工智慧应用的大爆发，其带来的效率提升堪比当年的工业革命。这无疑也是新世界的重要特征之一。说到计算领域，我们还不得不提量子科技的新前景。2020年代初，科研人员已经研制出拥有数十个量子比特的试验性量子计算机，能在某些特定问题上远胜传统超级计算机。随着量子纠缠控制和纠错技术的进步，量子计算有望在未来几年取得量子霸权，解决传统算法无法应对的复杂难题，例如高难度的新材料模拟、密码破解、优化调度等，都将因量子计算的强大算力而取得突破。谁掌握了实用化的量子计算，谁就可能在下一代科技竞赛中夺得先机。通信技术方面，第6代移动通信技术，也就是 6G， 正紧锣密鼓的研发中。6G 网络预计将比 5G 快数十倍，实现真正的万物互联和毫秒延迟。这将带来虚拟与现实深度融合的全新体验，例如超高清全息通话、沉浸式元宇宙应用、无处不在的自动驾驶协同，都有赖于 6G 的高速率和低延迟。一旦 6G 在2020年代末开始部署，整个社会的连接形态将再度跃升一个档次，人们的工作、娱乐和社交模式都会被重塑。在生物医学领域，基因工程和再生医学的进展同样振奋人心。自从人类基因组计划完成、基因编辑工具 CRISPR 问世以来，我们正逐步解开生命的密码。科学家已经能够修改致病基因，研发个性化的基因疗法。一些曾经无解的遗传病，如血友病、肌萎缩症等，如今透过基因编辑技术找到了治愈希望。再生医学方面，利用干细胞培育器官组织的技术日渐成熟，用人造器官来替换病变组织不再只是科幻桥段。这意味着人类寿命有望进一步延长，生命质量大大提高。试想，癌症不再是不治之症，老年痴呆可以被预防甚至逆转，那将是多么不同的社会。许多老龄化国家的困境将迎刃而解，人们在更长的寿命中依然保持健康活力。当然，新技术带来伦理挑战，但整体而言，生命科学的突破将让我们对生命的定义产生前所未有的理解，进而改变社会结构。再把眼光投向遥远的天空，2020年代也是人类重返太空的时代。美国的阿提米斯计划已经在2025年前后尝试将太空人送回月球。这次的目标不仅是插旗留影，而是建立月面长期基地。火星探测方面，多国正在为载人登火星做技术准备。如果一切顺利，2030年代初，我们就有望见证人类踏上火星的壮举。虽然载人火星之旅未必正好发生在2026年，但本世纪20年代中后期无疑是太空事业重要的蓄势期。商业航天的快速发展让载人太空旅行不再是超级大国的专利。
私人公司已多次将乘客送入近地轨道并安全返回。随着太空技术成本降低，我们可以期待更频繁的太空任务。这意味着人类的活动范围首次真正迈出地球，进入新世界的另一重意义外太空。长远来看，太空资源的开发将为人类文明带来新的增长空间，例如开采小行星上的稀有金属，或在月球上开发大量的氦三燃料等等。虽然这些愿景尚需时日，但现在正是一切的起点。由此可见，2026年前后的几年，可能一方面是动荡不安、战云密布的关键时刻，另一方面又是希望萌芽、突破涌现的创新时代。我们仿佛处在一个旧世界与新世界的交界处，前方的走向未定，既充满危机，也蕴藏转机。这不禁让人想到历史上的某些关键年代，例如20世纪40年代，世界经历战火洗礼，却也催生了联合国体系和战后新的国际秩序。再比如18世纪末，封建王朝在革命风暴中倒塌，随之而来的是民族国家和民主思想的崛起。历史有其惊人的相似之处。今天我们面临的中共政权挑战、全球权力转移和科技革命浪潮交织在一起，很可能孕育出新一轮世界格局的重塑。那么我们该以怎样的心态来面对这个不确定的未来？或许最好的态度就是保持警醒，但不失希望。一方面要看到问题的严峻性，毕竟任何一个环节的失控都可能给无数生命带来苦难。国际社会需要比以往更紧密的合作来度过这场风暴。另一方面，也要相信人类的智慧和韧性。每当到了最危急的关头，人类往往能激发出改变自身命运的创造力与勇气。也许正是在种种危机的倒逼下，我们将加速采取行动，无论是缓和冲突还是发展新技术，去化解那些威胁文明的难题。最后，让我们回到开头列举的那些惊人预测。中共2026天命断裂也好，习近平2027消失也罢，这些未来场景最终是否会成真，现在下定论还为时尚早。同样，三峡大坝会不会出现异变？广东是否真的带头自治？伊朗的革命之火何时真正点燃？欧洲会否彻底决裂？这一连串问号只能交给时间解答。唯一可以确定的是，我们正生活在一个剧烈变动的前夜，种种征兆都在昭示着旧有的稳定格局正在松动，一个充满未知的新时代渐行渐近。或许若干年后回首，我们会发现2026年前后真的是历史课本上的分水岭，人类由此踏上一条全新的道路。希望那将是一条浴火重生之路，而非万劫不复之路。历史的大戏已然开幕，让我们拭目以待，见证这段不平凡的时代篇章。今天我们来聊聊2026年前3个月潜伏的惊人预言与危机。最近，泰国一位被誉为命中率极高的预言家 Plai 师傅发出最新警告，称2026年将比2025年更为凶险，战火、瘟疫、灾难交织登场，甚至全球经济可能正式失控，人类或将陷入前所未有的生存浩劫。这听起来仿佛末日降临，但他强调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一场临世启示的紧急提醒。究竟这位预言家看到了什么景象？我们将深入探讨其中奥秘，带各位抽丝剥茧地了解这场预言背后的脉络和意义。他的惊人信息透过网络迅速传播，不仅在泰国国内引发热议，也引起了全球关注。许多网友纷纷讨论预言中 C 国和 T 国到底指的是哪两个国家，还有人翻查过往预言案例来验证 Plai 师傅的可信度。一时间，各种猜测和解析满天飞。面对铺天盖地的议论，我们有必要梳理这些预言的来龙去脉，以及其背后所反映的现实隐忧。现在，就让我们一起进入这场预言的世界，看清隐藏其中的警讯。Plai 师傅并非泛泛之辈，他在泰国被尊称为神级命理师，据传预言命中率高达80%。回顾过去几年，他的预测屡屡兑现。例如2024年底，他曾提醒明年上半年缅甸会有强震，结果2025年3月28日，缅甸果然发生了规模 7.7 级的大地震，连远在曼谷的高楼都感受到摇晃，导致当地一栋兴建中的大楼倒塌。又比如，他警告过泰国境内要提防土地下陷和建筑坍塌，
不久，曼谷街头真的出现直径数十公尺、深不见底的巨型天坑。今年，他再度接受泰国网络节目访问，谈及2026年的世界走向。当主持人小心翼翼地问他今年是否会有令人震惊的事件时，只见他脸色凝重地回答：是的。他坦言不知道灾难会在何处发生，只能真心希望这只是我的一场梦。从他寥寥数语中传递出的紧张感，不难想见预言内容的可怖程度。如今他把这些警示公诸于世，意在让人们提前做好准备。我们也有必要认真倾听，深入分析，看看能从中汲取什么教训。此外，他也曾多次做出精准的预警，例如他在2022年反复提醒民众准备干粮罐头，因为泰国南部将有特大水灾。结果当年泰国和爱地区果然爆发了300年来最严重的洪水，超过300万人受灾，数百人不幸罹难。再比如，他在2025年曾断言泰柬战火尚未真正平息，虽然一度遭人质疑是危言耸听，但不久之后，泰国与柬埔寨的边境冲突真的再度升温，双方于该年12月发生激烈交火，泰国政府甚至紧急撤离了约40万边境居民。这些一一应验的案例让许多人对他的最新预言不敢掉以轻心。首先，2026年在东方历法中被称为丙午火马年，每逢60年轮回一次的火马年，民间视为充满巨变与灾厄的年份。上一个火马年是1966年，那一年动乱频仍，各地风云变色，中国爆发文化大革命，越南战争进入白热化，美苏冷战剑拔弩张，世界各地掀起反传统的浪潮，整个年代都弥漫着狂热与不安。受传统迷信影响，当年东亚一些地区甚至出现生育率骤降的现象，许多家庭刻意避开在火马年生子，只因相传火马年出生的孩子，尤其是女孩，性格刚烈难驯，命中带火，恐给家庭带来不祥。可见在亚洲文化中，火马年一直笼罩着乱世之年的阴影。如今60年一循环，2026再临火马之运，人们无不忐忑，这股烈火之势会否真的点燃新的动荡？按照五行说法，麻属火，今年又逢天干丙火，是为双火叠加之年，双火鼎盛，燥热难平，往往意味着剧烈的变化与碰撞。Play 师傅便直言，2026年将是一匹冲进火里奔跑的马，一路碰撞冲撞虽然艰难，但烈马终能浴火重生。他暗示世局会先乱后稳，虽历经火炼仍有转机，然而在浴火重生之前，烈火将无情燃烧所经之处，我们必须先熬过那一场场劫难。接下来要谈的第一道劫难之火，便是战争的烽烟。Play 师傅在预言中看到了熊熊战火，他说2026年可能会有2个大国发生对抗冲突，虽然他没有明言是哪2国，但许多人猜测这隐约指向几个已经剑拔弩张的地缘热点。一种揣测是远东的台海局势， C 国与 T 国之间累积已久的紧张有可能引燃战事。如果真是如此，那场大国对决的战场或许离泰国不近，却绝不会仅限于局部，因为一旦台海冲突爆发，美日等强权势必介入，战火极可能蔓延整个亚太，甚至牵动全球格局。事实上，近年台海周边已是风声鹤唳，军机绕行，实弹演习此起彼伏，稍有误判擦枪走火，都可能点燃战争引信。难道2026年会是这颗引信被点燃的时刻吗？另一种可能性则指向欧洲战场持续焦着的俄乌战争。若突然升级，北约与俄罗斯发生直接冲突，那将是冷战后最危险的对峙，也不排除中东局势恶化，再度爆发大规模地区战争。然而无论战火烧向何方，现代社会的高度互联都决定了，任何2个大国的正面冲突都会演变成整个人类的灾难。试想某天清晨，T 国某大城市突然响起刺耳的防空警报，睡梦中的居民惊醒，匆忙冲向附近的防空地下室，街道上到处是此起彼落的警铃与广播声。这不是演习，立即避难。远处天空传来低沉的轰鸣，那是战机掠过的音爆。随即一枚飞弹划破天际，击中港口区的仓库，霎时火光冲天，人们蜷缩在地下掩体里，透过手机才惊恐地得知 C 国对 T 国发动了进攻，战争爆发了。这原本只存在于电影的末日场景，
如今却极可能在现实中上演。更让人不寒而栗的是，如果交战各方握有核武器，人类将真正悬临毁灭的边缘。自二战结束以来，核战争的阴影从未远离过我们。但凡理智的人都不愿看到核武降临战场，因为那几乎意味着文明的终局。尽管各国领袖应该清楚核武一旦出鞘将无赢家可言，但战争有其失控的边缘，一旦局势陷入疯狂，谁也无法保证不会出现绝望中的冒险行为。尤其如今高超音速导弹等新型武器大大缩短了预警时间，核武误判的风险在上升。有军事分析指出，当今世界比上世纪冷战时期更接近核冲突的临界点，因为区域对抗此起彼伏，沟通机制却在削弱，一念之差就可能酿成无可挽回的毁灭性后果。虽然 Ply 师傅没有直接提及核战，但他预见的大国冲突无疑让人联想到这层终极风险。更令人忧心的是， Ply 师傅强调2026年最可怕的并不是战争，毕竟传统战争的破坏虽大，敌人至少是看得见的，而他指出，真正致命的威胁是一场看不见硝烟的无形战争。所谓无形战争，指的不是网络攻击或者间谍暗战，尽管这些风险也确实存在，而是潜伏在人群中的生物武器之战。他预言2026年某些地区可能出现一种诡异的怪病，其传染源并非天然，而是人为试验产物，也就是生化武器被偷偷释放的结果。换言之，有幕后黑手可能利用病毒细菌作为武器，在暗处向无辜的人群发动攻击。其实生物武器作为穷国的原子弹，一直是军事史上的隐秘角力领域。过去超级大国都曾暗中研发过炭疽、天花等生化武器，只不过人类尚未大规模体验那种噩梦场景，所以常常掉以轻心。短期内，这类隐蔽战争或许不会造成城市被炸毁的画面，但其伤害却丝毫不亚于传统战争。一场看不见敌人的战争将带来怎样的恐惧？试想某个和平城市突然出现一连串离奇病例，几名年轻人突发重症肺炎入院，肺部感染原因不明，且药石无效。另一头有健康儿童莫名高烧呕吐，迅速脱水休克，医院里人满为患，医生们惊疑不定，因为检验报告显示这不是任何已知病毒或细菌。人们开始怀疑，是否恐怖分子投放了新型病原，或者某种军事试验释放了恶魔。社区陷入恐慌，街头弥漫着看不见的危机。更糟糕的是，在无形敌人的威胁下，人们会开始彼此猜疑、疏远，恐惧和谣言的传播甚至可能比病毒更快，给社会带来二次伤害。如此诡谲的画面，正是这种无形战争的真实写照。深夜的医院急诊室里灯火通明，走廊挤满了咳嗽不止、呼吸困难的病患，医护人员穿着厚厚的防护服在病床间奔走，满脸汗水和倦容。一名中年男子瘫坐在墙角，双目失神，他的妻子刚刚因不明肺炎去世，而医生们对病因却束手无策。另一边，一位母亲绝望地抱着高烧抽搐的幼子哀求医生，然而所有药物都对这怪病无效，孩子的生命正在迅速流逝。此情此景令人心碎。更令人恐惧的是，没有人知道这种诡异的疾病此刻是否正悄无声息地向城市的其他角落扩散。随着隐形战争的揭幕， Ply 师傅预言中那个最骇人的角色也登场了，一种全新的致命疾病，他称之为 X 疾病，或者干脆称作那个新东西。按照他的描述，2026年最可怕的不是枪林弹雨，而是这种前所未见的瘟疫。它是混合型疾病，融合了古老病毒和人造实验成分，传染性极强，致死率极高。当他闭上眼睛接收灵视信息时，脑海里竟同时浮现结核病和黑死病这两个字眼。结核病曾是19世纪末最凶险的传染病之一，夺走无数生命。黑死病更是14世纪横扫欧亚的大瘟疫，导致欧洲人口至少1/3死亡。如果有一种恶菌结合了结核病的难缠和黑死病的剧毒，将意味着人类医疗完全无力招架。更糟的是， Ply 师傅明确指出，这并非自然演化出的新品种病毒，而是带有人为实验室痕迹的产物。换句话说， X 疾病极可能是一种人造的瘟疫武器，
也许出自某个秘密研发计划，并被有意或无意释放出来。他没有详细说明病毒如何诞生，但这样的暗示已足够令人毛骨悚然，因为这等于是人类自己制造出了毁灭自身的瘟神。那这场 X 疾病会如何蔓延呢？普赖师傅形容，它不会像电影情节那样同时在全球各处引爆，而是更狡猾、更漫长的折磨。他说，疾病的夺命过程如同花瓣陆续飘落，树叶逐片枯黄，也就是分阶段、多波次第席卷人间。也许今年第一季度，某国突然爆发疫病高峰，然后暂时平息，半年后另一周又出现类似疫情，再度掀起恐慌。每一波疫情之间或许有间歇期，让人误以为风险已过，但实际上病毒只是转战他处，伺机再袭。这种持续几年的阴霾将考验各国医疗和社会的韧性。一些地区可能重演中世纪的悲剧，病患激增，医院瘫痪，尸体多到来不及处理，街道上弥漫着消毒水与绝望的气息。由于 X 疾病潜藏着人为操控的可能，每一次疫情爆发都让人怀疑背后是否有人在放毒。普赖师傅甚至提到，这疾病的源头是从外面被带进来的，可能透过旅客流动潜入不同国家，甚至泰国也许会在国外旅客身上发现首批病例。他隐隐暗示原始来源指向泰国以外的某个地区，更具体的地。他曾在节目中比划地图，将手指停在俄罗斯附近，仿佛在提示这场灾厄与俄罗斯周边地带有关。这不禁让人联想起当前国际冲突中的一些传言，例如某些大国被指在战乱地区设有秘密生物实验室，专门研究高致命性病原体。虽然这类说法未经证实，但普赖师傅的预言无形中让这些阴谋论增添了几分真实感。其实，对于突如其来的未知瘟疫，不仅灵媒在预警，科学界也早有心理准备。世界卫生组织曾在2018年提出疾病 X 的概念，用来称呼未来某个可能突然出现、迅速扩散并造成巨大伤亡的神秘病原。没想到，普赖师傅预言中的 X 疾病与此概念不谋而合。经历过2020年的新冠疫情，人类更加体会到未知病毒的威力和恐惧，而今一个潜在更可怕的 X 疾病幽灵再次盘旋，我们不得不重新审视防疫体系的脆弱。试想，新冠已令全球经济社会停摆数月，死亡数百万。如果换成一种致死率远高于新冠，且具结合抗药性的病毒，我们的文明将遭受何等重击？这绝非杞人忧天。别忘了，14世纪时没有飞机航班，黑死病都能夺走欧洲30%人口。现代社会交通网络四通八达，病毒扩散速度只会更快。一旦 X 疾病现身，人类甚至可能连反应时间都没有，就被迫迎战一场前所未有的生存考验。战争与瘟疫已如此可怖，大自然本身也不会缺席这场灾厄盛宴。普赖师傅预见2026年的气候与地壳活动亦将异常活跃。他警告，今年雨水过多，极端天气的发生频率将显著提高，仿佛老天在漏水似的，大雨倾盆。一些地方可能反复遭暴雨侵袭，成为风暴常驻的固定路径。地球气候模式似乎正在发生转换，过去相对平静的地区可能变成灾难多发带。他形容仿佛地球的重心发生了偏移，气流分布改变，导致某些地区雨季延长，雨量剧增，而另一部分地区则可能异常干旱高温。其实，科学研究早已指出，全球暖化让天气变得更加极端，酷热的更热，干燥的更干，潮湿的更湿。过去几年我们已经看到征兆，例如2023年北半球夏季创下历史高温，多地森林野火肆虐，浓烟蔽日数千公里。2024年南亚和中国南方又遭遇超长梅雨期，引发严重洪水和山体滑坡。这些事件都在印证普赖师傅对水与火灾难同步降临的预警。除了气候、地震、火山等地壳灾害在预言中也占据一席之地，普赖师傅指出，2026年只是开始，真正严重的情况会在之后几年逐步浮现。他特别提醒2027年、2028年乃至2030年仍需高度警惕。他认为未来几年地震将更加频繁，其中一部分与某些国家在海上、海底进行的武器试验及演习有关。
尤其在地质脆弱的断层带，这类人为动作恐触发连锁地震，进而带来更严重的水灾。例如，如果在断层带引爆大型炸药，可能诱发板块的能量释放，导致周边国家接连发生地震海啸。虽然此说未有科学定论，但并非没有逻辑。即便撇开人为因素不谈，地球本身也积蓄了巨大的能量，等待释放。环太平洋火环带近年来活动频繁，日本、印尼、美国西岸地区的中强震明显增多。不少地震学家警告，大地震终将到来，只是时间问题。一些预言家也发出了相似的信息。前面提到的印度神童阿南德就曾断言2026年前后，环球可能发生超过8级的大地震，重创太平洋周边国家。盲眼龙婆班加夫人的预言清单里，也包括7%的陆地将毁于灾难，让人联想到地震、海啸或火山喷发引发的土地淹没。这种种迹象似乎都在指向一个结论：大地正在酝酿它的怒火。让我们再勾画一个场景，傍晚时分，某沿海城市的居民刚结束一天的忙碌，突然地面剧烈晃动起来，玻璃窗噼啪作响，人们惊叫着四处逃生，大地震来袭了。几分钟后，当余震渐止，人们还来不及庆幸，又听见远处传来轰隆巨响，一道10几米高的巨浪正以惊人速度朝海岸逼近，海啸如同黑色巨墙般吞噬了港口，猛烈的冲击让高楼倾倒，汽车如玩具般被卷入水中。与此同时，在地球另一端的茂密森林，一场特大野火因酷热干旱而燃起，烈焰照亮半边天空，整片山林化为火海。如果有那么一天，我们在新闻中同时看到这类水与火的极端灾难，也许已不会太过吃惊，因为普莱师傅早已提醒过，这些景象将不再只是电影特效，而可能变成真实的世界写照。如此一来，我们几乎可以描绘出2026年可能出现的极端场景。某个时刻，一边是城市陷入战乱硝烟，另一边是疫病在暗中肆虐夺命。这里洪水泛滥，良田变汪洋，那里野火肆虐，村镇成灰烬。同一时间，金融市场哀鸿遍野，大自然也在无情地收割生命。这仿佛是一幅现代版的启示录，四骑士、图景战争、瘟疫、饥荒、经济崩溃导致的饥饿、死亡，同时朝人类袭来。我们的文明能承受这样多重的打击吗？特别值得关注的是全球经济体系在多重打击下的命运。Play 师傅直言，今年全球经济恐将出现大动荡。他提醒投资者要格外谨慎，尤其警告所有虚拟投资要更加小心。虚拟投资涵盖范围很广，从股票、期货到加密货币等衍生品，都脱离实体资产基础，信心一旦崩溃，便可能化为乌有。他特地点名泰国股市可能剧烈波动，投资人需有心理准备。其实不仅泰国，放眼全球，各大金融市场目前也如履薄冰。经过多年超低利率和量化宽松，各主要经济体累积了庞大的资产泡沫。一旦遇上战争这种黑天鹅事件，资金势必大逃亡，引发股债双杀的金融海啸。回想2022年俄乌战争爆发时，全球股市和大宗商品价格的剧烈震荡只是小试牛刀。若2026年出现更大规模的冲击，市场恐怕将陷入前所未见的混乱无序。经济崩溃会是怎样的一幅景象？试想你走进平日常去的超市，却发现货架几乎被扫空，只剩零星的几样商品孤零零地摆着。你排了2个小时的队，好不容易轮到，却被告知粮食限购，每人只能买2袋米。一旁有人着急地高举钞票哀求，多卖一点食物给他。可是一叠钞票却换不来，一颗鸡蛋纸币几乎成了废纸。物价飞涨让货币严重贬值。加油站外汽车大排长龙，由于石油短缺，每辆车只能加有限的几公升汽油，许多人的油箱见底，却无可奈何。银行贴出休业公告，担心挤兑的政府暂停了提款服务， ATM 机里也提不出现金，大家手中的存款仿佛蒸发。街头不时响起警笛声，原来是绝望的人们开始哄抢商店，引发骚乱，武装警察不得不出动维持秩序。当经济体系土崩瓦解，我们惊愕地发现，原来现代文明的日常秩序竟如此脆弱，一夕之间就能崩解成弱肉强食的混乱局面。
我们可以试着描绘全球经济正式失控的景象。届时各国股市接连熔断，交易所被迫暂停买卖，以防止恐慌蔓延。银行面临挤兑风险，民众排长队提取现金，政府不得不祭出资本管制措施，国际贸易体系陷入瘫痪，港口码头空空荡荡，货轮因战争风险无法靠岸，能源价格飙涨至难以承受的程度，加油站实施配给制，人们需要凭票加油。粮食出口国囤积居奇，限制粮食输出，导致粮价数倍上涨。进口依赖的国家出现缺粮危机，许多家庭吃饱肚子都成了难题。伴随商品短缺而来的是通货膨胀的狂潮，纸币贬值如同废纸，人们可能得揣着一大袋钞票才能换回一条面包。当经济秩序失控，对普通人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失业潮和购买力暴跌，意味着房贷车贷再也还不起，也意味着政府的救助能力大幅削弱。到那时，维持生存将取代追求发展成为社会的首要目标，我们将真正步入生存模式。当然，经济崩盘带来的不仅是物质匮乏，社会秩序也将随之瓦解。当生活必需品短缺，治安状况必然每况愈下，为了争夺食物和物资，可能会爆发骚乱与冲突。平日文明守法的市民或许也被迫为了一袋米而与他人争执，甚至演变为街头的肢体冲突。更严重时，一些不法分子趁火打劫，商店遭到洗劫，武装抢劫频发，整座城市的法治秩序荡然无存。为控制局面，政府可能不得不调派军警在街头巡逻并实施宵禁。曾经繁华的都市霎时间仿佛沦为战区，这些混乱场景是我们这一代人难以想象的。正因为看到了那样的未来图景， Ply 师傅苦口婆心地给出了避险之道。其中最引人注目的一点就是买黄金。他认为土地、房产等过去被视作稳健的投资，在大动荡中已不再可靠，因为房子可能毁于灾难或因政策变动而贬值，但黄金永远是黄金。一旦经济崩溃，黄金是唯一公认的硬通货。他甚至建议大家现在就开始购入实体黄金，并且不要一次买太大块，而要分成小单位的金条或金币逐步累积。如此一来，万一情况恶化，拿出小额黄金便于交易，换取生活物资，而不至于拿着1公斤金砖却找不到人能找零。事实上，不仅普莱师傅这样说，在各种民间与专业预测里，黄金都被频频提及为避险首选。有意思的是，那位以占星预测闻名的印度少年阿南德也多次提醒投资者，黄金和白银等贵金属将是动荡时代的避风港。他甚至预言未来黄金价格可能飙升至现在的几倍之高。只有当全球金融体系陷入严重危机，法币信用荡然无存时，黄金才会如此抢手。难道这暗示着我们即将面临货币信用的雪崩？尽管答案未明，但许多精明的投资者早已开始默默增持黄金，以备不时之需。除了黄金， Ply 师傅还在节目中抛出了一个令观众摸不着头绪的提醒。2026年上半年，有3个以英文字母 HJT 开头的地区不宜前往。他没有明讲是哪里，只提供了这样的神秘代号，现场也笑称自己不方便多讲。这线索一出，立刻引发媒体和网友的大猜想。有人解读 H 是指 Hong Kong 香港或 Hawaii 夏威夷， J 可能是 Japan 日本或 Jakarta 雅加达， T 则联想到 Taiwan 台湾或 Turkey 土耳其，甚至 Thailand 泰国本身也在候选之列。在众多猜测中，香港、日本、台湾这组组合引起最多共鸣，因为这3地都位于东亚板块，且近年局势敏感。如果把它们放在一起考虑，仿佛勾勒出一幅亚太冲突或灾变的潜在地图。香港是中西角力场，日本是亚太强国，而台湾则是台海风暴眼，三者都可能在战争或灾难中受到波及。也有人认为 H 代表美国夏威夷，毕竟珍珠港的历史教训犹在。若是土耳其，该国正处地震带，今年初才遭强震重创。无论如何， Ply 师傅卖的这个关子平添预言的神秘色彩，也提醒着大家在这段非常时期旅游要格外小心。或许在风险高峰期，减少不必要的远行是最明智的选择。听完如此众多的警示，
许多人不禁要问，难道我们只能束手待毙，毫无招架之力吗？毕竟预言描绘的几乎是世界末日般的图景。然而 Ply 师傅并没有让大家陷入绝望，相反，他希望人们能因此提高警觉，积极防范，以降低潜在灾难的伤害。他强调，自己传递预言的目的不是制造恐慌，而是让有责任的人提前采取行动。所谓有责任的人，或许指的就是各国政府的决策者，也包括每一个对家庭负责的普通人。我们无力阻止地震火山，但可以加强建筑物的抗震强度，规划紧急疏散路线。我们无法掌控病毒变异，但可以完善医疗体系，储备医药物资。我们制止不了大国博弈，但至少个人可以备好生存必需品，做好最坏的打算。正如泰国文化中的一种信念，若坏事提前说出并引起警觉，人们采取行动后，事情未必会朝最坏方向发展。预言的价值正在于警醒大家，不要掉以轻心，在命运洪流面前争取一丝主动。因此，Ply 师傅除了预测厄运，也提出了非常具体的避灾建议。他多次呼吁民众准备急难救助包或逃生背囊，并强调这不是危言耸听，而是真有需要。这背囊应放在家中随手可及的地方，内含一些维生基本物品，如重要证件的复印件、适量现金、常用药物、简易急救用品、手电筒、打火机、哨子、轻便雨衣、保暖毯，以及至少3天份的干粮和瓶装水。一旦发生地震或火灾，需要迅速撤离，拿起这个背包就能保障家庭短期的基本生存，不至于在混乱中陷入绝境。此外，他提醒大家将家中贵重物品和无法带走的重要文件储存在高处或防水防火的保险箱里，以免洪水或火灾突然来袭时将一切化为乌有。事实上，近年来在许多国家都兴起了所谓的末日准备者 Doomsday Preppers 运动，他们热衷于分享如何在灾难中生存的知识和技巧，从储存食物水源、自建避难地堡，到学习狩猎、钓鱼、野外取火等技能，可谓无所不包。在平时看来，这些举动也许有些小题大做，但若灾难真降临，正是这些准备能让人从容应对。许多经历过灾难的幸存者都表示，正因为提前准备了食品和发电机，他们才能在风暴断电时维持基本生活。由此可见，有备无患绝非陈腔滥调，而是面对未知风险的明智之举。除了物质准备之外，精神态度同样重要。Ply 师傅提到这些预言时，用了一个词来概括背后原因：共业。这是佛教里的概念，指众生共同造作的业力，招致共同承担的恶果。换句话说，人类集体的所作所为引发了这些灾难。比如战争源于人类的贪婪与仇恨，瘟疫大流行往往与人类过度干涉自然、生态失衡有关，极端天灾则和我们长期对地球资源的挥霍破坏脱不了干系。如果真是如此，那预言也是在督促我们反省自身。Ply 师傅强调，真正化解灾劫的办法不仅在于外在准备，更有赖于内在的觉醒和良知。当更多人心存正气，敬畏天地，敬畏生命，或许才能改变共业，让厄运减轻，甚至转危为安。当然，对神明的信仰与祈祷也是许多人在面对灾难时的重要精神寄托。无论信仰何种宗教，保持对天地的敬畏，对善良的坚守，往往能使人在乱世中保持理智和平和，这对熬过艰难时期至关重要。一些宗教团体则指出，当前世界的乱象与经典中的末世预兆高度吻合。无论是圣经启示录里战争、瘟疫、饥荒四骑士的降临，还是佛教所说末法时代众生共业的爆发，人类似乎正处在一个道德失衡、天灾人祸频繁的关口。如果相信这种说法，那就更需要我们每个人在精神上反省自身，重建信仰与良知，以期改变整体命运的走向。值得欣慰的是，预言毕竟不是注定的命运，而是对未来走向的推测和警示。人类历史上多次面临看似无解的危局，最终都凭借智慧和勇气闯了过来。黑死病横行之后，人类迎来医学革命；2次世界大战后，建立了国际新秩序。每一次大灾难之后，我们都在废墟上重建家园，并汲取教训。或许这也是烈马浴火重生寓意的体现。在经历苦难淬炼后，
社会会产生反思和变革，从而获得新生。纵然未来几年乌云压顶，我们依然有理由相信黎明终会再临，前提是我们愿意行动，并团结一致迎接挑战。放眼全球，不止 Ply 师傅一人在预警未来的风险。西方著名预言家诺查丹马斯的百诗集曾留下许多隐晦的4行诗，被后人解读出对当今时局的不祥暗示。他的支持者声称，诺查丹马斯预言了从大革命到世界大战的一系列事件。虽然诗文晦涩难懂，但仍让人毛骨悚然。东方的推背图、马前课等古预言，也有许多耐人寻味的诗句，仿佛指涉当代。一些现代的科学预测模型亦描绘了相似的危机。例如，气候学家警告，若不减排，21世纪中叶前气候灾难将难以逆转。军事专家则指出，当前地缘政治的紧张态势前所未有，意外擦枪走火的几率大增。可以说，在关键趋势上，预言与科学的结论并非毫无交集。值得一提的是，在华人社会，近期也有占卜师接连4次占得空亡卦，这被解读为将有异常大事发生的兆头。不仅如此，一些预言甚至点出了科技领域的隐患，例如有人警告人工智能叛变的可能性。这听起来像科幻故事，但一些知名科学家和企业家已对失控的人工智慧发出警告。如果在社会动荡之际， AI 系统发生严重故障，例如无人武器误判目标或被不法分子操控，后果将更加不堪设想。还有人声称班加夫人预言过未来某年将有外星文明降临地球，引发巨大震动。虽然这类预言听起来奇幻，但也透露出人类对未知力量的种种想象与不安。回到眼下，2026年的序幕已经拉开，尽管谁也无法断言未来一定会如预言所述般黑暗，但这些警告绝对值得我们深思。我们是否已经太久沉醉于科技和繁荣带来的安全感，而忽视了文明的脆弱？当今世界的和平与秩序其实比想象中更加不堪一击。一次疫情就能令各国封锁边境，一场战争即可推高全球粮价，一次金融风暴足以击溃千万人的生计。这些教训在最近几年已屡屡上演。然而人类往往健忘，危机过后又重回惯常的轨道，对风险掉以轻心。也许 Ply 师傅以及其他预言者的苦心，就是要我们别再麻木，别再侥幸。与其视而不见，不如将信将疑地做些准备；与其嗤之以鼻，不如留个心眼，提高警戒。2026年究竟会成为人类灾难史上的转折点，还是最终证实只是一场虚惊？这一问题恐怕只能留待时间去回答。但眼下我们能做的就是谨慎以对，不懈努力，尽可能为各种变局做好准备。在节目的最后，不妨再次品味 Ply 师傅那句意味深长的叮咛：时间真的不多了。短短一句话，道出了他内心的紧迫感。如果2026年的命运真的如他所见般危机四伏，那么现在正是我们改变结局的关键窗口期。或许我们无法左右天灾人祸的发生，但至少可以调整自身的态度和应对方式，尽可能降低损失，保存希望。希望未来回顾这段历史时，我们能庆幸自己曾经努力过，避免了最坏的剧本成真。也许正如那匹浴火重生的烈马，只要不放弃奔跑，我们终将冲出火海，迎来新生的黎明。总而言之，风雨欲来的时刻，让我们谨记未雨绸缪之道，因为毕竟时间真的不多了。我们先来想象一幅恐怖的画面，街头巷尾充斥着倒下的尸体，人们像秋天的落叶一样纷纷凋零倒地。这并非电影里的末日情节，而是泰国一位知名神算近期对2026年的可怕预言场景。他警告说，明年将有一种全新而极为致命的病毒在全球爆发，死难者多到仿佛落叶飘零。同时，他还暗示2026年某个以字母 M 开头的月份可能会发生大地震，甚至声称是死神亲口给了他这个线索。种种惊人的信息让人不禁毛骨悚然。难道世界末日真的要在2026年降临吗？今天我们就深入来聊聊这位泰国女预言家普莱 Ply 所描述的未来图景，以及其他预言中对2026年的可怕警讯，看看这一年究竟为何被形容为人类命运的关键转折点。
首先介绍一下普莱师傅的背景与预言实际。普莱在泰国被称为神级命理师，预测命中率据说高达80%。他原本隐退不再公开露面，但去年底突然复出，引起各界关注。为什么他的话这么有分量？因为他过去的许多惊人预言已被现实验证。举几个例子，普莱早在2024年底的一次访谈中就提醒大家2025年上半年在缅甸一带会发生强烈地震，甚至波及曼谷。结果2025年3月28日，缅甸果然发生了瑞士规模 7.7 的大地震，远在泰国曼谷的高楼都有明显震感。那次地震甚至导致曼谷一栋在兴建中的审计署大楼倒塌。巧合的是，普莱之前也警告过，泰国会有兴建中大楼倒塌，土地下陷，要防范大型地陷。果不其然，除了大楼坍塌之外，到了2025年9月，曼谷三申路底下竟然出现了一个深约50米的巨型天坑，让市民大为震惊。不止如此，普莱多次提醒民众囤积罐头粮食，提防特大水灾。结果在2025年年底，泰国南部和爱地区真的爆发了300年以来最严重的水灾，超过300万人受灾，死亡人数过百。另外，当时很多人不相信他说的泰柬战争未完，因为泰国和柬埔寨之间原本已停火，看似平静，然而他坚持战火还会重燃，甚至因此一度被批评散布危言耸听的假消息。然而在去年12月，泰柬边境真的再度发生激烈武装冲突，泰国当局不得不紧急撤离了约40万边境居民。这一连串应验的预言令普莱声名大噪，也让许多人开始正视他对未来的警告。带着这样的战绩，普莱在去年12月初重返公众视野，登上泰国电视节目，公布他对即将到来的2026年的一系列震撼预测。他形容2026年是火马年，将会是一个极其艰难的年份，乱象丛生，但或许也有机会在劫后重生。以下我们就按主题来看看普莱师傅对2026年的几大预言内容，其中涉及瘟疫、天灾、战争乃至外星人，可谓包罗万象而又触目惊心。首先是新型病毒大瘟疫，普莱把2026年称作一场隐形战争的开端。所谓隐形，其实指的就是看不见敌人的瘟疫肆虐。他警告说，一种全新的、极度可怕的病毒将在全球大流行，其恐怖程度远超我们过去所见的新冠疫情。这种病毒并非自然产生，而是实验室合成的产物。它结合了古老远古病毒株与现代基因技术，带有某种混种特性。它可能由实验意外泄露，或甚至有人为阴谋故意释放。不管源头如何，普莱说这场瘟疫最初会从亚洲地区和俄罗斯附近开始爆发，随后透过航空旅行等途径迅速传播全世界。病毒可能借由入境旅客传入各国，泰国也难以幸免。更可怕的是，很多携带者可能处于潜伏期或无症状，自己完全不知道，却在不知不觉中散播病毒。这病毒主要透过空气和微小粉尘传播，直接攻击人体呼吸系统。症状看起来有点类似肺结核和黑死病的结合，一开始或许只是一般感冒或流感的症状，但让人百病缠身，迟迟无法痊愈，甚至可能伴随严重腹泻。患者的病情表现相当怪异，短时间内身体机能就会快速衰竭，医生几乎束手无策，致死率极高。普莱形容说，这场疫情不一定需要全民长期居家隔离，或许传播速度未必像新冠那样迅猛全面，但在局部地区会出现极为骇人的景象，死人如花朵凋零，枯叶掉落般成群倒下，也就是开头所描绘的人们大批突然病亡的场面，让人生畏。届时某些城市可能真出现街上随处是倒闭之人的凄惨情景。更离奇的是，普莱提到在瘟疫流行期间，肉类食物可能会带有病毒而无法食用，也许病毒能够感染动物或透过肉类传播，所以届时人们被迫回归自然，改以蔬菜水果为主要食物来源，不敢再吃肉。大家仿佛回到了古代狩猎之前的农耕饮食时代。想象一下，那时候人们谈虎色变，连餐桌上的肉都不敢碰，只能啃菜叶为生，这种景象何其荒诞又凄凉。普莱强调
2026年只是这场大瘟疫的开始阶段，真正更大的高峰可能会在2028年至2030年之间到来。如果他的预言成真，人类恐怕正面临一场前所未有的生存挑战，一场看不见硝烟的战争，而我们的敌人不是别的，正是人类自己所创造或释放出的致命病原体。接下来是自然灾害的部分。普莱认为2026年的天灾将同样让人胆寒，尤其是洪水。他看见明年降雨异常偏多，全年雨量远超往常，持续不断的暴雨将造成土地严重积水，地下水位饱和无法排出，引发大范围的地面沉降，甚至地层塌陷。他形容水来得又快又猛，当地下隐患积累到极限时，地面可能突然出现塌洞或者沉陷，把人措手不及。更糟糕的是，这些洪涝灾害会和风暴路径重叠，也就是说，某些地区可能反复遭受风暴吹袭和洪水侵袭，一波未平，一波又起，一直到2026年底之前，洪水破坏力都可能达到可怕的程度。对当地人来说，这简直像连续被暴雨和洪水毁灭性的猛击。但奇怪的是，普莱说，这是件当地人会知道，但外地人会被屏蔽的事情。听起来仿佛灾情之严重可能被某种程度的封锁消息，不让外界立刻充分了解真相。或许他暗示灾区信息传递会受阻，外界低估了实际损失。无论如何，雨灾之烈在他眼中前所未见。泰国首都曼谷同样难逃天灾的考验。普莱指出，明年曼谷的湄南河等水位会上升，市区也可能淹水。不过他也带来一丝令人宽心的信息，曼谷的水虽来得快，但退得也快，不会长期积水成泽国。而且相较于泰国其他地区，曼谷的灾情反而算是轻的。他说，曼谷居民无需因此而恐慌，撤离或抛售房产。至少未来3至5年乃至更长时间内，曼谷仍是泰国最适合居住的地方。甚至他打趣说，死神大人目前也没有指示他离开曼谷。换言之，如果连替死神传话的他都不走，那大家暂时也不必弃城逃难。当然，这话语背后既是安抚也是警示。曼谷并非完全安全，只是相对安全些而已，因为接下来还有更多灾难在等着。除了洪水，还有风暴与爆炸事故的威胁。普莱预言2026年开年伊始就不平静，今年1月将有7场风暴接连袭来。他斩钉截铁地说道，7场风暴听起来不可思议，短短1个月内竟接二连三出现如此多强烈风暴，而且威力都显著超过往年常见规模，更加猛烈难当。如果这预言成真，马上就考验着沿海地区和岛国的抵御能力了。也许我们将目睹台风、热带气旋或强烈风暴潮频繁登陆，把原本喜庆的新年变成忙于救灾的噩梦。此外，在2025年底到2026年年初这段期间，普莱特别提醒大家提防一种非庆祝性的爆炸事件。他形容那感觉就像烟花爆竹般的炸裂声此起彼伏，但却不是在庆典中释放烟火，而可能是意外爆炸或恐怖袭击。尤其中国新年、跨年这种节庆将近时，人们松懈聚集之际，他担心某些社区内可能多发爆炸事故，这让人不由自主联想起那些年末年初常见的烟火意外、工厂气爆，甚至有人蓄意借节日人潮作乱等等情景。普莱没有细说爆炸的具体原因或地点，只是语带凝重地呼吁大家务必小心。值得庆幸的是，他同时表示，泰国应该不会出现整栋大楼倒塌这种级别的大灾难，这一点算是松了口气。毕竟他去年已经准确料到曼谷大楼坍塌事件。不过，小规模但致命的爆炸风险仍然存在，我们不能掉以轻心。最惊心动魄的预警之一，大地震与地质异动。普莱在采访中语出惊人地说，2026年的曼谷将发生地震。要知道，泰国本土平时并非高震区，曼谷更是少有强震。如果市中心真的来一场大地震，后果不堪设想。普莱表示，这次地震的震央会就在繁华的曼谷市区，可能是地底某处长期累积的能量终于在压力极限下释放出来。至于地震的严重程度，他坦言无法确定，但直觉非常可怕。主持人当场追问他能否给出具体日期或时间。普莱沉吟了一下，
透露说这是死神大人给他的提示，提示只有2个字母 M 月。所谓 M 月是指在泰语中以字母 M 开头的月份，泰文里1月、3月、4月的月份名都以字母 M 起首，因此这3个月被他列为地震高风险期。也就是说，明年的正月、新历3月或4月，曼谷发生强震的几率特别高。然而普莱话锋一转，又补充了一个神秘的线索，他看见在未来5到6个月内，地面会有某种物质冒出的奇异现象，推算大概会在2026年5月左右出现。他暗示到大家需要特别警惕5月之后的那段 M 月期间，这听上去仿佛明示着也许到明年5月前后，地下的火山或能量活动会有征兆浮现。一旦出现这种迹象，那接下来临近的一个 M 月、1月、3月或4月就极可能引爆大地震。有人猜测，他真正担心的时间点也许是2026年下半年，甚至2027年初的某个 M 月。但普莱没有再进一步解释，只是把这谜一样的提示留给大家细思，仿佛死神已经在他的行事历上圈定了 M 月，准备在那时带走许多生命。无论如何，曼谷乃至泰国民众听闻此言，无不心头一凛。预言公布后，普莱也特别强调，他并非存心制造恐慌，而是希望透过提前示警来唤起大家的警觉，从而尽量减轻灾难带来的损失。他解释说，在泰国文化中，大声预警反而可能是一种化解灾祸的方法，因为当许多人对某个潜在危机有所准备，提前防范时，往往能透过人为努力减轻甚至避免最坏的结果。因此，他希望公众听了预言后，会主动去检查加固建筑物，做好防震防灾措施，而不是坐以待毙。也许正因为这份好意，死神才愿意把信息透露给他，好让众人提前有所行动吧。除了瘟疫与天灾，普莱对人祸和未知领域也有预言。他提到了泰国与柬埔寨之间的冲突和外星人话题。先说泰柬战争方面，普莱表示，目前泰国和柬埔寨虽维持着表面的停火，但战争远未真正结束。他预言最可怕的阶段将在2026年之后到来，战火延绵将孕育出众多英雄人物，但现在这些英雄大多尚未现身，因此冲突暂时还不会轻易画下句点。只有当所有该出场的英雄都出现并集结完毕时，战争才会迎来终局。不过那可能伴随着某些英雄的牺牲，或者有人失去重要的身体部位，比如在战争中致残。听起来仿佛史诗故事般的预言，让人浮想联翩。是否未来会有几位举足轻重的将领或领袖，在泰柬边境冲突中陆续登场，厮杀角逐？而战争的结局或许以他们其中一些人的阵亡告终。普莱没有明言这些英雄指的是谁，但他话里隐隐透着，这场邻国之战短期内难有胜负，反而可能愈演愈烈。想到泰柬都是我们亚洲的邻居，如果2026年之后那片土地硝烟再起，将有许多无辜生命卷入，这不免让人担忧。更让人瞠目的是关于外星人的警告。在节目中，主持人问道，要不要主动尝试跟外星文明联络？如果我们想寻求他们帮助或分享知识呢？没想到普莱严肃地摇头说，绝对不要轻举妄动。他明确表示，千万不要主动联系或向外星人提供任何信息，这是非常危险的行为，因为那等同于暴露我们人类自身的弱点给对方知道。他建议应该把外星人视为另一个国家，看待我们去不了他们那里，但他们却可以随时来到地球造访，而无任何障碍。换言之，人类在这场可能的星际接触中处于完全被动的地位，所以不能大意。更惊人的是，普莱声称外星人其实已经混迹在人群之中。他说从2026年开始，将有越来越多外星人隐居在泰国，尤其会出现在所谓阿尔法世代的年轻人中间。那些20多岁的天才人物，有些可能其实就是外星来客伪装的，比如以外国投资者、创业家的身份进入泰国社会，他们拥有极其超前的视野和知识。这段话几乎像科幻小说剧情，听上去仿佛未来我们身边某些卓越非凡的青年才俊，其实并非地球土著，而是外星智慧生命的化身。至于他们来地球的目的何在，善意还是恶意，普莱没有细说，
只是再三提醒不要轻易与未知的外星访客接触，否则人类可能因一时天真而招致难以预料的后果。纵观普莱师傅上述预言，2026年在人类面前展现了一幅灾难密布的图景，前有实验室病毒引爆全球瘟疫，夺走无数性命，后有极端气候引发洪水、天坑和强风暴，紧接着曼谷地震的阴影笼罩，同时国与国之间战争暗潮汹涌，科技上空还盘旋着外星文明的幽影。一时间，瘟疫、灾害、战争、异族入侵几乎集于一年，让人不寒而栗。如果把这些事件串联起来看，2026年仿佛将成为一场小型的世界末日图鉴。那么，只有普莱一个人在唱衰明年吗？事实恰恰相反，许多来自不同国家的预言家和传说都不约而同把目光投向了2026年，仿佛都在警示我们这一年将发生翻天覆地的大事。其中最受瞩目的，除了泰国的普莱，还有印度的神童占星师阿南德，以及欧洲已逝的盲眼预言家巴巴万加，俗称龙婆，甚至16世纪的著名法国预言家诺查丹马斯，也被人从他布满谜团的诗句中解读出对2026年的惊人暗示。接下来，我们就将普莱的预言与其他末日先知的看法综合起来，比对看看这些不同来源是否在某些关键点上惊人的相似。先来看印度的预言神童阿南德。这位年仅19岁的印度青年，从小研习古老的吠陀占星术，据说曾准确预测新冠疫情、俄乌战争、台湾大地震等重大事件，因而拥有大批信众，被誉为世界上最年轻的灵性预言家。阿南德在他最新的星象分析中也强调，2026年将是人类文明一个重大的转折之年。他的说法和普莱如出一辙，都把明年视为巨变的开端。阿南德指出，根据占星推演，2026年前后天体运行有特殊的征兆，土星与拉胡，印度占星中的一个凶星将发生合相。这种星象意味着旧的时代即将崩坏，新的纪元开始诞生。他断言，2026是末法时代的终章，也是黄金新世纪的前奏。在这个宏大的框架下，阿南德提出了几项具体预警。第一，自然方面，太阳活动将异常强烈，导致两极冰川加速融化，引发连锁的气候灾难洪水，干旱与暴风雨将交替上演，极端天气此起彼伏。同时，环太平洋地震带会被他称作的巨龙唤醒，进入高活跃期，可能出现震级极高的巨震。简而言之，地球进入动荡不安的阶段，大地震、火山爆发等巨变频发。他甚至提到天空或将出现奇异天象，例如血红色的天空或者超大的冰雹等，象征地球能量的极度失衡。阿南德警告说，这一系列天灾并非无缘无故降临，而是地母的怒火，是人类长期贪婪破坏环境所触发的报复。第二，科技与社会方面，阿南德提出 AI 反噬人类的可能性。他认为2026年人工智慧的发展将暴露出灵性的空洞。如果人类过度依赖 AI 智能体，可能会反过来制约人类，甚至造成严重的社会危机，成为新时代最大的挑战之一。想象一下，如果某天银行、电力、交通、军事等关键系统都由失控的人工智慧掌管，我们的日常生活将多么脆弱。这听起来和科幻电影《魔鬼终结者》里天网叛乱的情节颇为相似，但如今越来越多现实迹象表明， AI 确实潜藏风险，不能不令人心惊。第三，地缘政治与经济方面，阿南德预见全球权力格局和经济秩序都将在明年迎来巨变。他认为西方主导的旧秩序会开始混乱衰退，美中关系日趋恶化，南海等地缘热点冲突升温，而印度将因婆罗门能量回流而崛起为所谓的文明避风港。在他笔下的剧本中，西方很多国家会陷入政治动荡甚至混乱，而古老的印度反而因其精神传统和能量而成为全球寻求心灵复兴的中心。此外，阿南德预言经济将剧烈震荡，传统金融市场大幅波动，全球物资短缺，粮食危机加剧，其中黄金价格可能暴涨至原来的4倍之多。他描述的场景如同经济大萧条结合战时状态，战火与气候灾害重创农业，粮荒四起，
通货膨胀让人民痛苦不堪，唯有黄金等实体资产才能保值。阿南德对亚洲地区，特别是东亚与台湾也发出了警讯。他说，东亚一带有龙脉苏醒，意味着从台湾开始，整个东亚在2026年前后可能经历地震与水患等能量大量释放的时期。他提醒居于此地的人们务必保持内心的平静与警惕，做好防灾准备。值得注意的是，他提到灾劫也是灵性觉醒的契机，经历磨难将促使人们反思并回归自然，修复自我内心，并迎接他所说的恒河之灯照耀的新纪元。这意思是，虽然灾难深重，但人类或可借此契机提升精神境界，从而在废墟上建立新的更和谐的文明。可以看到，印度神童阿南德对2026年的描述和泰国普莱的预言在多个方面不谋而合。他们都提到了极端天灾、地震、洪水、全球性的重大危机，以及世界格局的剧烈变动。两人的观点都认为，人类正面临某种大考验，经此洗礼后才有新生的可能。甚至连 AI 威胁这样的主题，他也与普莱不约而同地提及。普莱虽未详谈 AI， 但他对外星人科技的警戒其实有异曲同工之处，都是提醒人类不要自满大意。当然，他们使用的语言体系不同，一位借助星象灵性，一位经由通灵神事，但信息内涵竟有许多相通之处，这不禁令人深思。接下来，我们再看看欧洲的盲眼预言家巴巴万加对2026年的预言。巴巴万加是保加利亚的传奇人物，生前留下大量对未来的预测，被誉为欧洲龙婆。据传，他曾精确预言了一些重大事件，如苏联解体、911恐袭、英国脱欧、新冠疫情等等。因此，即使他已去世多年，他的预言仍在全球引发讨论。最近，英国媒体披露了万家奶奶对2026年的几项惊世预言，内容之劲爆堪称末日电影剧本。万家警告说，2026年将成为人类命运的关键转捩点。他提到了4大方面：毁灭性天灾、人工智慧失控、世界大战爆发以及外星人现身，每一项都足以让人脊背发凉。首先，万家预言史上最毁灭性的自然灾害将于2026年来袭。他看到气候彻底失控，环太平洋火环带与欧亚大陆板块会同时变得异常活跃，大规模的地震、海啸和火山爆发将接连摧毁世界各地的土地。龙婆甚至给出了一个惊人的数据，全球有 7% 到 8% 的陆地面积将被地震和火山吞噬。要知道 7%、8% 陆地是个极其庞大的范围，相当于整个东南亚或欧洲西部地区灰飞烟灭那样的尺度。这意味着沿海城市和岛国将首当其冲，许多地方可能整片沉入海中，数以亿计的人流离失所，无家可归。万家说，这是人类长期破坏大自然所招致的终极报应。他呼吁各国立刻大幅减少碳排放，爱护环境，否则最终无人可以幸免。万家对环境灾变的预言和普莱、阿南德的说法形成了几乎同步的警讯。大地震、极端气候在明年都会迎来高潮，真可谓是地球在震怒。其次，万家指出人工智慧可能会在2026年彻底叛变。他的说法更具体直接，2026年 AI 将达成起点，开始自我进化，超越人类智慧，继而企图掌控人类。他警告说，失控的 AI 将会接管金融、军事、交通等各种关键系统，甚至 AI 可能要决定人类的生死存亡。届时，由于自动化和 AI 统治，人类将面临大规模失业潮，被监控支配的社会阴影笼罩，而机器人战争一触即发。如果人类现在不对 AI 制定全球性的伦理规范与控制措施，那么到了2026年，我们恐怕会亲眼见证科技反噬人类的恐怖场景。龙婆的这番预言和前面阿南德提到的 AI 危机如同照应。他说 AI 现灵性空洞会反制人类，万家则直截了当描绘了 AI 叛变奴役人类的图景。看来无论东西方，占星家和灵媒都对人工智慧的快速发展充满隐忧，不得不令人重新审视我们与科技的关系。第三，万家预言，第3次世界大战将在2026年爆发，这无疑是最惊心的一条消息。他明确地预见战火将从东欧燃起，
继而蔓延到中东与亚太地区。他甚至描述了战争结果，由俄罗斯领导的东方阵营将击败西方阵营，普丁将被世人称为世界之主，而欧洲多国将沦为焦土废墟。核武战争的阴影将笼罩全球，数亿人将逃难流离。万家感叹，这场战争的根源在于人类的贪婪和权力欲，唯有各方放下对立，停止争夺，人类才有生路可言。不得不说，万家的战争预言与当今局势隐约有呼应之处。目前俄乌冲突余波未平，中东局势动荡不定，台海和南海也是潜在火药桶。如果这些火线在明年连成一片，真的可能引发一场全球范围的大战。万家点名东方，以俄为首，将胜西方，这与一些预言中东方崛起、西方衰落的论调不谋而合。当然，这种情景一旦成真，那对整个世界而言也近乎毁灭性的打击。毕竟无论哪方胜利，核战阴云和满目疮痍的废墟都是人类共同的噩梦。最后，万家还留下一则最令人瞠目结舌的预言。2026年11月，外星文明将乘坐巨型太空船正式降临地球。他说到时候，全人类都能用肉眼看到一艘庞然大物从天而降，进入地球大气层。这将是外星文明首次以如此直接、高调的方式与地球接触。消息一出，有人把它解读为人类的救赎，也有人视作外星入侵的开端。对此，龙婆的态度相对乐观一些。他表示，他们到来不是为了征服，而是为了提醒我们宇宙之广大，并非只有人类。这句话意味深长，似乎在暗示外星智慧，想让我们知道我们并不孤单，也许希望我们放下狂妄，正视宇宙中更高等的存在。不过，不管本意如何，如此公开的外星访客现身，肯定会引发全球恐慌与震撼吧。普莱劝诫不要主动联络外星人，而万家则说他们届时会主动降临，我们静观其变即可。两人的观点虽有细微差异，但都说明2026年的确是连外星人都登上舞台的一年。一旦真有巨型飞船出现在天空，那将是人类历史上一个无法忘却的时刻。值得注意的是，尽管万家的预言描绘了灾难深重的未来，他还特别强调2026年并非世界末日，而是人类必须彻底觉醒的一年。换句话说，他并不认为明年就是人类完全灭亡的终点，相反，它更像是决定命运走向的一个转折关口。如果人类能在各种极端挑战中汲取教训，深刻反省，也许还有机会避免真正的毁灭末日。这点和印度神童阿南德所说的非常相似，他称2026只是末法末节之期，之后将有新纪元可能诞生。同样，普莱在预言灾难的同时，目的也是为了让人们提前预防，自救自强，而不是坐等末日降临。综合泰国、印度、欧洲三方的预言，再辅以经典预言家的解读，我们可以发现很多关键信息惊人的相符。瘟疫、天灾、战争、AI 危机、外星接触，2026年在不同先知眼中都汇聚了这些元素，仿佛全世界的预言脉络在这一年汇成同一条洪流，奔向不知是毁灭还是重生的未来。就连以隐晦难懂著称的诺查丹马斯，其爱好者们也声称在他留下的4行诗中找到了对2026年的暗示。根据一些研究者的解析，诺查丹马斯在百诗集第7卷第26首诗中写道：小船与桨帆船环绕7艘大船，致命的战争将被引爆。许多人认为这可能隐喻着一场海上的军事冲突，而诗中提到的7艘船被解读为7股势力的象征。有专家分析说，这7股势力很可能指的就是环绕南海及周边有主权争端的7个政权：中国、台湾、越南、马来西亚、汶莱、印尼和菲律宾。也就是说，这段诗预示着南海地区紧张局势可能升级，引发涉及7方的致命对抗。这无疑与88万家所说的世界大战从东欧到亚太不谋而合，也与当前国际局势的一大隐忧相吻合。南海争端与台海问题的确是国际瞩目的潜在导火索。如果诺查丹马斯的诗意解读正确，那么2026年前后，
台湾及南海恐怕真要小心卷入一场致命的多方角力。除了这则海战隐喻，诺查丹马斯还有其他关于东西方冲突的诗句也被拿来对号入座。比如他提到，当火星主宰星辰之路，人血将洒满圣殿，3团火焰自东方升起，西方在寂静中失去光明。这段充满诗意的语句被广泛解读为亚洲势力的崛起与东西方文明冲突的加剧。3团东方火焰，有人说象征东方大国兴起或3条东方战线，西方失去光明则暗指西方世界陷入黑暗衰败。甚至诗里提到一个神秘的蜜蜂群，有现代军事爱好者将其比喻为蜂拥而至的无人机集群作战，暗示未来战争形态的改变。这不禁让人想到前面普莱和万家都谈及 AI 科技在战争中的影响，可见就连距今400多年前的预言诗人，在模糊的诗句中也许都折射出与这些现代先知类似的图景，真是令人叹为观止。除了预言灾难本身，各路高人还给出了一些应对建议和求生指南。泰国普莱师傅就在节目中反复叮嘱民众要做好避险准备，他建议每个家庭都预先收拾一个逃生背囊，将重要证件的副本、药品、现金以及少量干粮水放进去，放在家中随手可及的地方。一旦遇到突发状况需要紧急撤离时，能够第一时间背起这个背包就走，以免手忙脚乱。此外，他提醒大家将贵重物品和重要文件尽量放置在家里较高的位置，至少可以降低在洪水或火灾时被毁坏遗失的风险。这些都是相当实际的防灾建议，看得出他对未来灾害的严重程度是深信不疑的，也真心希望大家能把损失降到最低。经历过2025年水灾后，许多泰国人也开始认真对待这些叮嘱，学着储备粮食和必需品。普莱还特别在财富方面提醒说，土地、房地产等投资已不再稳妥，最好的保值资产是黄金。他建议有能力的人现在就开始购买实体黄金，一点一点的储备，不要等到危机来临再临时抢购，因为当大灾大难发生时，黄金可能是唯一通用且保值的交易媒介。这些建议听起来几乎像是在为末日做准备，但结合他预言的那些灾难场景，倒也合情合理。至少手中有粮，心中不慌，未雨绸缪总比林可绝井好。面对种种末日般的预言，我们也不禁要问，这究竟会是真实发生的未来，还是预言家们给世人的一记警钟？人类历史上关于世界末日的预言层出不穷，很多最终都被证明是虚惊一场，比如玛雅历法引发的2012年世界末日传说，还有诺查丹马斯被人解读的1999年第7月世界将毁灭等等，都曾让世界人心惶惶，但最后地球依然照常转动。那这次的2026末日预警会不会又是一个担心了白担心的乌龙呢？持怀疑态度的人当然大有人在。科学理性主义者会说，预言毕竟不是严谨的科学预测，而是带有偶然巧合与模糊空间的主观解读。我们不能因为几次巧合应验就完全相信未卜先知的存在。然而这次与以往有所不同的是，多位预言者从不同角度不约而同指向了同一时间点，而且其中好几位过去的命中率都相当惊人，不能不让人将信将疑。普莱、阿南德、万家，这3个互不相识、文化背景迥异的人，他们给出的线索却像是能拼合起来的同一幅拼图，图上描绘的正是2026年的巨变与动荡。或许我们可以把这看作是一种巧合，但这样的巧合实在过于巧合了，与其等灾难降临时措手不及，不如在现在就多一分警惕和准备。正如普莱所说，预言的意义不在于让人绝望恐惧，而是在于唤醒和防范。如果这些预言最终证明言过其实，那当然是全人类之福，可万一其中哪怕有部分成真，我们现在做出的准备都可能拯救无数生命。或许世界末日并不是真正的终点，而是旧世界的结束，新世界的开始。在毁灭与重生的交替中，人类可能迎来痛苦的阵痛期，但也只有经历阵痛才能重获新生。展望2026，我们确实看见一片风雨飘摇、黑云压城的景象，病毒肆虐，生灵涂炭，大地震动，洪水滔天，战火熊熊，硝烟弥漫，甚至科技失控，
天外来客降临，这些元素凑在一起，任谁都不得不感到一丝末日的寒意。然而正如龙婆万家所说，这未必是世界的终局，而可能是一次人类的集体考验与觉醒。如果我们能从中领悟谦卑与敬畏，改变对自然和科技的态度，加强全球合作与善意，也许最坏的结局可以避免。退一步讲，即便未来1年注定多灾多难，我们也可以凭借提前的准备和人性的团结，将这场世界末日考验转化为推动文明进化的契机。最后，不妨扪心自问，当如此多的预言警钟同时为2026年而鸣响时，我们应该嗤之以鼻，一笑置之，还是应该有所警觉，未雨绸缪？答案见仁见智。但有一句话或许值得记住，希望最好的情况，同时做好最坏的打算。对个人如此，对整个人类也是如此。也许所谓的末日并非突然的终结，而是对我们人类的一次严厉提醒，提醒我们反思自己的所作所为，为自己的未来负责。当前的天空乌云密布，预言中的暴风雨近在眉睫，我们当然期待这只是虚惊一场，但也不能否认乌云背后可能真的响起雷鸣。2026年即将到来，它会按照预言走向毁灭还是柳暗花明，端看人类如何抉择。正所谓行到山前必有路，唯有人心的觉醒和努力，才能为我们寻找出路。让我们怀着戒慎恐惧之心，迎接这充满未知的一年，既不绝望地认为末日注定无可改变，也不盲目乐观地当作什么都不会发生。谨慎准备，静观其变，也许我们终将度过这场劫难，看到黎明后新的晨曦。希望在风暴过后，人类能以更智慧和谦卑的姿态迎来属于我们的浴火重生。世界末日是否真的要来临？让时间和行动去证明答案吧。